他明明只是个手无缚鸡之力的5岁男孩，却徒手就割断了职业杀手的喉咙，甚至还有着百步穿杨的射手天赋。只因他竟是售价高达1000万韩元的杀人机器，于无声无息之中索人性命，对他来说只是家常便饭。可这些聪明可爱的孩子们从小便生活在修道院里，只有那些最强大的人才有权利成为他们的家长。而男人为了抚养这个拥有顶级天赋的男孩，付出了高达1000万的代价。他的兄弟姐妹们也同样训练有素，价值不菲。所有孩子都称呼瑞秋修女妈妈，只要一声令下，他们便会展示出五花八门的杀人绝技。而刚才小女孩拙劣的演技也是令瑞秋气愤不已。再犯错，她就会在修道院永远的消失。而身为管理者的神父，真正目的是打造一批冷酷无情的杀人机器。从咕咕坠地开始，他们便接受无情的军事化特种训练。一旦被所谓的家长购买走，如何使用他们便完全由家长来决定。可是由于他们实在是太过于危险，从小就被灌输了绝对不能违背的原则，这就是所谓的3条绝对准则。第一，绝对不能违抗家长的命令；第二，没有家长的命令，坚决不能使用武力；第三，在家长的生命受到威胁之时，可以无视以上2条准则。而刚刚被买走的男孩发现车子被跟踪了，却被刚刚成为家长的男人大声呵斥，下一秒他们乘坐的车子便被重重撞翻。而肥胖的男人经过几次翻滚，早已一命呜呼。训练有素的杀手们伏击成功，却不敢答应。车中唯一存活的只有这个满脸是血的男孩。二人对视了一眼，决定上前查看，毕竟一个弱小且受伤的孩子构不成什么威胁。下一秒，一块锋利的玻璃却贯穿了他的喉咙。男孩冷静地顺势接过杀手的手枪，以尸体为盾牌，自腋下瞄准另一名杀手，毫不犹豫地一枪将杀手爆头。至此，失去了家长管束的男孩便人间蒸发。而神父还有大量优秀的杀人机器供买家挑选，可这个他最爱的精英中的精英却刚被买走就失踪在人海中。因为买家意外死亡，所以无法追踪到他的任何踪迹。而男孩早已化身为一个普通中学生，平静的生活。可一记突如其来的爆肝拳却将这个男生打得口吐鲜血。施暴者居然笑嘻嘻地问道：“这一拳能打几分呀？”亲爱的黄浩贤同学，黄浩贤忍着剧痛强颜欢笑道：“满分10分，您这一拳绝对值15分，简直太棒！”几个混混闻言笑成一团，正要继续对浩贤施暴时，一个黄毛小子推开校霸，冲向浩贤大喊：“让我来试试！”随即装模作样的打了黄浩贤几拳。校霸却把这一切都看在眼里，谁知黄浩贤却不买他的账，直接骂了一句：“去你妈的朴诗妍！”和稀泥的朴诗妍正在向同伴吐槽，却被校霸抽了狠狠的一记耳光：“混蛋，别忘记了谁是你的老大！”被打的朴诗妍却竖起大拇指陪笑道：“老大真是拳脚了得，这一拳能够干掉泰森。”得意的校霸见状没有多说，留下买烟的任务交给他便离开。朴诗妍见校霸约瑟夫拳离开，长出了一口气，随即套近乎般的搭上了浩贤的肩膀。浩贤本以为又要挨一顿揍，可是朴诗妍却只是让他请客吃了拉面。这个家伙还以为浩贤在心疼钱，而这个与浩贤名字恰好相同的小餐馆，竟然是他的妈妈一直在经营的。而这个浩贤极力隐藏的餐馆却被朴诗妍发现，感受到危险气息的浩贤立刻对他起了杀意，因为母亲的安危是他最大的底线。就在浩贤正准备杀掉他时，朴诗妍竟然对妈妈展开了一番自我介绍。震惊不已的浩贤一头雾水，没想到这个小黄毛还蛮懂礼貌的。为避免夜长梦多，浩贤急匆匆准备告别妈妈，可他却为我们打包准备了很多美味零食。浩贤心底急得团团转，却口不能说。这些家伙得到了免费的便当，一定会变本加厉的霸凌自己。老妈还不知好歹的邀请其他朋友们来做客，可这让浩贤一直以来保护的母亲也因此被置于危险的境地。而他好像个做错事的孩子，令人心疼。而这些好心赠送的便当马上惹出了大事。约瑟夫马上知道了浩贤的妈妈开了一家炒年糕店，于是一场针对浩贤的折磨开始。他甚至将整碗年糕扣在了浩贤的头上。这一次忍无可忍的浩贤再次动了杀意，对母亲的威胁和侮辱是不可原谅的。于是在隐忍了10年后，那只杀人的手再次出击，锋利的笔尖却在距离动脉10毫米处停下。退隐已久的他终究是下不了杀手。教室里的气氛一瞬间冷却到了冰点。黄浩贤，你这个混蛋刚才想干什么？刚拉完屎的朴诗妍哼着小曲拐进了班级，却被眼前的一幕震惊不已。教室里怎么会有这么多警察？地上的鲜血和被打坏的眼睛、破碎的窗户和冷漠的警察仿佛无情地诉说着那天的黄浩贤被打多么的惨。尽管被打得几度昏厥的他一再卑微求饶，可那只沙包大的拳头却再也没有停止。而最终能让他自己从炼狱中解脱的，却居然只有他自己。眼前明明是自己崇拜不已的学校第一校霸，可男生却一拳将他的下颌骨打断，紧接着更是用灭火器将他的满口大牙全部敲掉。只因校霸霸凌了那个他最不该忍。而那个神秘修道院里走出的孩子们情同手足，每一个人都是训练有素的恐怖杀人机器。就在刚刚，把浩贤逼得跳楼的约瑟夫又有了新的馊主意，他计划让小弟们替他背锅。而按照韩国法律，未满18岁的少年犯罪并不用服刑。可就算是这样，家属如果提起诉讼要求赔偿怎么办？那么就让他们永远的闭嘴好。而约瑟夫为每位背锅侠更是准备了1000万韩元的辛苦费。黄浩贤生死未卜，还在抢救，家中只剩下母亲一个人独自落泪。而约瑟夫等人已经悄悄潜入了皇家所住的公寓，可是电梯一直停在5层。为避免夜长梦多，他决定步行上。可当他到达5楼时候，却发现异常。只见一个灭火器卡在电梯门处，导致电梯一直无法下去。同时，一个身穿帽衫的男人拦住了去路。你让我等了好久啊！开口竟然是朴诗妍的声音。可诗妍到这里并不是帮助他们灭口，而是开口质问道：“你是怎么知道皇家年糕店的事情？”说到这里，约瑟夫立马来了兴致。本该去买香烟的朴诗妍却跑去请邻居小孩们吃年糕。而浩贤和妈妈生气的一幕，恰巧被返回的
的约瑟夫撞见，而明白原因的诗妍心底十分自责。这些家伙今天来的目的是让浩贤妈妈永远的闭上门，而约瑟夫也早已看出了诗妍的反骨。自从那一次他假意欺负黄浩贤，却实际是为他解围开始，约瑟夫就已经知道他们不是一路人，而今天相见必定拼个你死我。而朴诗妍却出人意料的拔掉了灭火器的插销，干冰喷射出的烟雾刺激的约瑟夫睁不开眼，而手下小弟们也被呛得头晕目眩。慌乱之中，朴诗妍一个灭火器正中一名流氓头部，那人吃痛到底，把约瑟夫也撞了个大跟头。怒不可遏的约瑟夫还未站起身来，就看到手下马仔们瞬间被诗妍一个一个干掉，而朴诗妍敏锐地感觉到来自背后的威胁，以不可思议的速度架起灭火器挡住了约瑟夫的全力一击，而他灵巧的微微滑动就错开钢管，并以千钧之力将灭火器重重砸在约瑟夫脚上。这个混世魔王的脸立刻成了猪腰子颜色，随即爆发出一阵杀猪般的惨叫，倒地不起。妈呀，我新买的 AJ 和我的美甲完蛋了！而朴诗妍并不打算就这么放过他，一记沙包大的拳头直奔约瑟夫的帅脸。朴诗妍用了50%力气的一拳直接将约瑟夫 K， 而他口中却念念有词，说着听不懂话，没有家长的允许，你不可以使用你真正的力量，而在家长的生命受到威胁时，可以忽略前2条规则。而黄浩贤的妈妈说过，朴诗妍就像他的儿子一样，所有想要伤害他的人必须付出代价。而深夜的死侍大厦中，院长接到了一通来自韩国的电话，对面是一个叫做白虎集团的神秘组织。死侍大厦消失的神秘传说已经被组织再次找到，他的代号叫做肖恩，自小精通各类武器，暗杀技巧更是出类拔萃，更是被眼光独到的日本最大黑帮选入麾下。可阴差阳错之中，肖恩竟然被错误的送到了韩国，自此肖恩像是人间蒸发般消失了。可5年后的今天再次现身，令神父喜出望外。而平日里温和善良的瑞秋，在得知人才回收机制已经触发时，瞬间穿戴一整套装备变身战斗狂魔。可神父只是要把那个男人带回来，这种反应实在是过度了。约瑟夫的父亲权炳宇虽身为黑帮老大，却极有原则，身为家长的他深施一礼，对着浩贤妈妈深刻的道歉可他并没有多加理会他们，因为这件事情早就不是钱能解决的问题。当听到自己所擅长的道歉居然被老太太都拒绝后，权炳宇瞬间像机器人般冷脸转身离去。原来他此行是来与黄妈谈判，但见他如此态度就没有任何必要。而身为业内人士的约瑟夫自己就可以搞定这一切。在车里吐槽年糕店糟糕的卫生半天后，他才想起自己那个被打不成样子的犬子。那么权炳宇要如何解决这一切？3岁女孩价值500万，6岁800万，8岁男孩更是卖出天价1200万，只因他们竟是从小经历魔鬼训练的杀人机器。可隐姓埋名长大的男孩遭遇霸凌时却没有任何抵抗能力。原来所有死士都必须遵守3大准则，只要收到了来自于家长的指令，男孩可以将任何地方变成浴血修罗场。就在刚刚，首尔市人民医院接待了一位特殊的患者，不是别人，正是被朴诗妍打断小鸡鸡的约瑟夫。而他的父亲权炳宇却对他挨揍一事倍感恼，非常礼貌地将护士小姐姐请了出去。约瑟夫还想继续吐槽，却被权炳宇一个耳光重重地打在脸上。听好了小，我并不在乎你把什么同学逼得跳，也不在乎你杀人。我最生气的是你做事情不干净利落。我们的原则是一件事情绝对不做2次。5分钟之后，一只皮鞋重重地踹在朴诗妍的胸口。原来是权炳宇的手下来找麻烦，而明显他们不打算就这么放过他，而是一个耳光接着一个耳光重重地打在他的脸上。就算你同时对付4个学生不落下风，也不意味着你能与成年人抗衡。而他们的少主因为朴诗妍变成了个瘸子，让他付出一条手臂的代价似乎也不为过。随着咔嚓一声脆响，惨叫不止的朴诗妍瞳孔放大，充满了不可思议。而趾高气昂的男人满意的转身离去。数分钟后，黄昏来临，朴诗妍不屑一顾的轻松把胳膊复位。原来这些混混只是把他的胳膊弄脱臼。由于受到3条绝对准则的束缚，朴诗妍无法发挥出真正的能力。虽然影响不大，可是直觉告诉他事情变得更加棘手。心事重重的他刚走出小巷，便被一个人叫住。原来是黄妈妈恰巧路过，惊讶道：“你怎么搞成这个样？和别人打架了？”可再次坐在炒年糕店里的朴诗妍却好似心事重重没有胃。可黄妈妈告诉他不必多虑，放开了吃。这一刻，诗妍突然感觉他就是自己的家长，而接收到家长命令的他立刻开始大快给钱，直到黄妈妈怕他噎死，让他喝水，才立刻灌了一瓶农夫山泉。吃饱喝足的他这才想起来问问黄浩贤的情况。虽然昨天的手术非常成功，可他仍未脱离生命危险。几次在生死边缘徘徊的浩贤凭借强大的求生欲望坚持着，无能为力的黄妈妈再也绷不住。如果可以的话，他想要把约瑟夫的爸爸撕成碎片，而朴诗妍却只是默默的悄无声息的听着他的发泄。许久之后，黄妈妈才想起坐在店里的诗妍，却发现他不知什么时候早已经离开了。而此时在权炳宇建设集团的大厦，刚刚结束3季度股东大会的他得意洋洋的端起红酒，为财务报告的回暖向众人致意。而一个昏昏欲睡的死胖子困得向侍女要了一杯白酒，下一秒却被一个红酒瓶重重摔倒了脸上。是他，朴诗妍。他将这个猪头作为开胃小菜打得满脸是血。未等喘息，他立刻抄起托盘中的酒杯，向后面冲过来的打手扔去，恰好将他的双手套住，无法动弹。随即一记高扫踢将打手脑壳踢碎。他顺手抄起来的餐刀和餐叉也成为百发百中的飞刀暗器。闻讯赶来的护卫们却无法找到朴诗妍的踪迹。而权炳宇也注意到这个身手不凡的金发男孩，而这个男人的行动完全是按照第1条准则，家长的话要完全服从。突然从桌下杀出的他，将这里化为地狱般的修罗场。仅凭
借一把餐刀便解决掉数名打手，就连餐桌上的捉不到他手里也化为杀敌的利器。这些打手面对他的平均存活时间不到5秒钟。敏锐的朴诗妍突然感到脑后有风，被他下意识闪躲开的飞刀将身后的护卫直接爆头，而手套男还在沉浸在昨天殴打他的剧情中，下一秒就被朴诗妍轻松制住了拳头，紧跟着一记重击将他打翻在地，睚眦必报的他顺手就将手套男的手臂狠狠折断，正待补刀的他却被一颗子弹拦住去路。虽然脸上只是破了皮，可这颗子弹的主人却是他此行真正的目标。面对着权炳宇的质问，诗妍打起了太极，可权炳宇并不相信他没有幕后主使，伴随着一声冷笑，从牙缝里挤出几个字：妈妈告诉你，想把你撕成碎片。话音未落，他便以不可思议的速度缴了权炳宇的枪，并重拳将他击倒。好痛！这就是你们所谓的复仇吗？没有回应，只有沙包大的拳头砸到他的脸上，随后是狂风骤雨般的组合拳，一直打到他失去意识，口鼻喷出鲜血。朴诗妍才悠悠到第一条规则：家长的命令要绝对遵从，便头也不回的转身离开。可躺在地上的权炳宇并不打算闭嘴下次我一定要了那个老女人和你的命。朴诗妍的眼神逐渐狠厉，但是并没有回头，却抬手向背后的吊灯开了一枪。那吊灯不偏不倚的恰巧在权炳宇上方，被击中后飞速坠落。随着一声巨响，躺在地上的男人血肉横飞，死在当场。规则3：家长生命遇到威胁时可以采取任何行动解决问题。而此时病房里的约瑟夫正在和护士打情骂俏，看似漫不经心的护士忙着配药，却故意把翘臀对着下体受伤的约瑟夫。而当他提起全家父子提及的3条准则，瞬间引起了约瑟夫的警觉，大声质疑道：你给我打的是什么药水？护士见状微微一笑，取下口罩道：我只是想让你多睡一会。褪去面具后露出一张不可思议的，她竟然是修女瑞秋。女人只是使用了最基本的易容术，就从全副武装的御姐杀手变身为清纯可爱的少女萝莉。只因她原本是死侍大厦的首席刺杀专家，此行的任务是将失踪10年的精英杀手带回组织。可这个身经百战的少年只听从于家长号令，哪怕是面对把自己喂养大的奶妈也绝不可能屈服。就在刚刚，杀入权炳宇集团大厦的瑞秋遇到了问题，她意识到肖恩已经突破了3个绝对准则的桎梏。虽然这一切令神父无法相信，可现场留下的数十具成年男子尸体无疑说明肖恩已经不受到绝对规则限制，而这种事情在此事大厦的历史上是从未有过的。神父立刻意识到大事不妙，假如此事是真的话，那么那些被卖掉的武器们极有可能将枪口反过来瞄准组织。而当今唯一解决问题的办法，只有先研究突破绝对规则的肖恩。瑞秋需要以美色诱惑贴身接近他，观察他是否擅自动用了武力。而在韩国作为组织内应的白虎帮，似乎除了观察瑞秋前凸后翘的身材以外，并不打算提供什么实质帮助。很快，瑞秋就完成了对肖恩的初步调查。在本地就读于一所中学的他，使用的父母信息都是伪造，而乔装打扮为淑女教师的他不禁想入非非：当年那个精通各类武器、杀人如麻的可爱小男孩究竟变成什么样？隔着教室的窗户，瑞秋终于见到了肖恩。可化名为朴诗妍的他此刻正在班级里和同学吹牛，甚至大爆粗口调侃被他打爆的约瑟夫。瑞秋难以置信，眼前这个粗俗的孩子真的是当年那个天才男孩吗？可大声叫嚷的朴诗妍终于惹怒了趴在后面睡觉的大哥大狗熊，两人来回用国骂对喷了几句之后，决定用拳头解决问题。瑞秋立刻回想到死侍大厦中那些建立威信的殊死争斗中，可没用1分钟，朴诗妍就被打得抱头痛哭。他明明是那个最强的孩子，怎么会一个死胖子仅仅用拖鞋就把他踹倒在地？上课后，作为代课老师的瑞秋漫不经心地念着课文，而他还需要再继续观察几天，毕竟这个男人曾经是精英中的精英。突然，瑞秋发现他竟然一直在用余光偷瞄着自己，就算武力可以掩盖，这个家伙的聪明才智毕竟是藏不住。于是瑞秋假装走过朴诗妍，却用余光瞄向了他的笔记。假装学习的他居然在课本上涂鸦，还画得很丑。气愤的瑞秋马上给了他一个大逼斗。坐在更衣室马桶上的瑞秋绞尽脑汁也想不出，当年的天才怎么会变成如此的一个蠢货。除了长相相似，当年那个优雅的杀手气质在他身上荡然无存。如此幼稚的男孩绝对不是那个精英肖恩。考虑许久的瑞秋换上了运动鞋，扎起了高马尾辫，瞬间化身为阳光健康运动少女。很快等到学校放学，瑞秋假扮女生一直跟随着朴诗妍，可正要回家的她突然被一个声音叫住：你能帮我把这些菜送回家吗？恰巧黄妈妈路过，收到家长指令的她立刻执行。旁边的瑞秋却起了疑心，决定跟过去看。今天的菜色照例是一顿年糕和关东煮大餐，而朴诗妍一如既往的胡吃海塞，黄妈妈依旧非常关照她。虽然瑞秋从约瑟夫口里听到过黄妈，却搞不清她与朴诗妍究竟有什么关系。眼前这个粗俗的男人越看越粗俗，怎么可能是他亲手教导出来的小可爱？突然，瑞秋的口中被辣年糕狂放的辛辣冲击着胃，手忙脚乱的他赶快喝下黄妈递过来的一杯冰水解辣。旁边的朴诗妍居然嘲笑起他的窘状，眼含泪花的瑞秋咬牙切齿：我一会就要杀了你这个混蛋！而在他记忆中，肖恩从来就不能吃任何辛辣的食物，可他没注意到朴诗妍紧紧握着手掩饰着颤，而更是对黄妈频频竖起大拇指表示好吃，而且拼命的把眼前的食物往嘴里塞。笨蛋，吃不了辣不吃不就行了吗？瑞秋脑海中突然一闪，刚才路上听到黄妈的指令拿东西，现在到店里听黄妈的指令吃年糕，这个男人难道正在听黄妈的命？看起来当初组织的猜测没错，即便是强如肖恩，也绝对不可能违反3条绝对准则。这样看，全家大厦的血案极有可能是朴诗妍接到命令去做，唯一可能做到这件事的当然就是眼前的这个女。他把黄妈看作了家长，于是趁朴诗妍正在搬运纸箱的空当，瑞秋从手中快速向黄妈射出了一支致命飞剑，可一支横空出世的叉子却准确无误地将她当空拦下。朴诗妍一改往日懒散样子，身手敏捷的腾空跃下，终于把你给击出来，小混蛋！黄妈被椅子倒地声音惊了一下，在回神殿前居然已经空无一人。而此时瑞秋和朴诗妍已经在小巷里动起手
殊死搏斗中，他也没有停下喋喋不休的洗脑。而朴诗妍其实第一眼就已经认出了那个教导自己一身本领的瑞秋，想把他完整的带回去，看起来不是那么容易。女人每次在卫生间脱下衣服，就会瞬间幻化成另一副面貌，只为将这个千年难遇的天才杀手再回死。是组织他不惜痛下杀手，可少年为了摆脱组织纠缠，竟与他正面硬刚。出乎所有人意料的是，此次行动真正的杀手锏这才刚刚上场。就在刚刚，没有退路的朴诗妍不得已向瑞秋坦诚身份，可他脸上浮现的微笑却带着一丝丝邪魅。不知道为何大名鼎鼎的天才杀手会自认那个其貌不扬的年糕店老板为家长，我只得装疯卖傻求蒙混过关。可也知道这次自己玩过。可不等他继续解释，瑞秋已经突然动手，一个过肩摔就将1.8米的男孩高高举起，而后重重的砸到地上。朴诗妍遭到头部重击，暂时失去战斗能力。瑞秋趁机霸气骑到朴诗妍身上，再一次邀请这个天才少年重回组织。可一想到要回到那个浴血杀戮的日子，他的记忆仿佛回到了离开那一天。从今以后，你的名字就叫做朴诗妍。恍惚的诗妍忽然惊醒，此刻的他心中已经有了分晓。被骑乘的他用大头猛撞瑞秋的鼻子和胸部，毕竟是个弱女子。瑞秋吃痛后撤一大步，止不住的鲜血从指缝间流下。看来你是不愿意老老实实跟我走，肖恩。他抬头问道。可眼前的小巷里早已空无一人，而此时的朴诗妍早已高速奔跑在回家的路上。意想不到的是，他们竟然把瑞秋这样的王牌都派过，而脑海中那个满脸是血的女究竟是谁？夜幕再次降临到死士大厦，可神父并不想休息，因为瑞秋让近在咫尺的肖恩溜走，而他发现了一个惊人的秘密：黄妈妈竟然通过3条绝对准则控制着朴诗妍。看起来他将黄妈自己认定作为家长，这副面容现在已经暴露。为了进一步贴身观察朴诗妍，瑞秋再次更换身份，一旦确定黄妈就是实际控制朴诗妍的家长，就可以开始行动。而门外被插队而气愤不已的女人却被眼前的景象震惊。进去的是少女，开门出来的怎么是个风度翩翩的银发熟女？而想要解除家长和好孩子们的关系有2种办法，他们决定先尝试温和的方案。瑞秋直接找到了黄妈妈，开门见山的要求她不要再管朴诗妍，否则会害了她，并假称自己是诗妍的母亲，只是由于工作太忙没时间管理她而已。而黄妈似乎被这样的说法打动，开始觉得自己有罪，让家长自愿放弃孩子的占有权是最好的方法。眼看计划就要大功告成，瑞秋告诉黄妈，等朴诗妍再次到这里，命令她不要再来这里，回家吧，这样她只能返回死士大厦。正当瑞秋带着胜利者的微笑准备收工时，来自黄妈的一句话却让她乱了阵脚：我绝对不会放弃朴诗妍的，你认真看过她的脸？这个可怜的孩子每天穿着脏兮兮的外套，经常被同学打鼻青脸肿，走在大街上，一想到这里，黄妈不由得心如刀割。现在的诗妍需要一个家长来照顾她，而不是每天忙到看不见的摇钱树。气急败坏的瑞秋破口大骂，可是这个女人心意已决，是断然无法改变的。再次功亏一篑的瑞秋气得浑身颤抖，却无可奈何。褪下了伪装的瑞秋再次把失败的消息通知神父，别无选择的他们只能采取第2种方案。而嗜血成性的瑞秋竟然好似期待已久，只见他一把抓下身上的外衣，露出一身性感夜行衣。黄妈的年糕店每天都需要采购新鲜蔬菜，而瑞秋瞅准时机秘密跟随潜入店中，怀着被夺走宝物的愤恨，今天决意除掉这个女。只见他狠狠按下手中的遥控器，事先在墙壁上布设的 C4 炸弹收到信号，发出急促的蜂鸣声。霎时间，一阵剧烈的爆炸声回荡在超市中，天花板上灭火装置感应到明火，开始进行喷淋。而趁着黄妈注意力被吸引，身后的瑞秋已经悄悄瞄准了他。就在他扣下扳机的一刹那，不知从哪里冒出的一道人影，竟然用一只平底锅挡下了必中的子弹。是，此人正是朴诗妍。瑞秋脸上露出了难以掩饰的惊喜，而朴诗妍也是头一次知道平底锅真的能挡子弹。而他对黄妈的杀心谱也是早有察觉，不过又是枪又是炸弹，阵仗未免也太过火了点。不死心的瑞秋瞅准时机，再次向黄妈开枪。警觉的朴诗妍立刻用身体挡住枪口，而瑞秋的猎杀行动也激活了第3条规则。得到反击理由的朴一脚踢飞了他手中的枪，而失去武器的瑞秋迅速从胸罩中抽出了匕首，杀红了眼的他一把将刀捅向我的心窝，瞬间地上鲜红的鲜血止不住滴下。谁知扎中的却是朴诗妍顺手从货架上拿下的一罐西红柿酱，深深嵌入罐头的刀被朴诗妍一把扔掉，马上一击提袭击让瑞秋失去了战斗力，而顺势倒地的瑞秋却利用经验把朴也绊倒在地，而腰部受伤的他暂时无法起身。险险取胜的瑞秋摆出胜利者的姿态，准备进行下一步行动。黄妈被突如其来的变故弄得一头雾水，而一旁在埋头哭泣的小男孩引起了他的注意，口口声声说着找不到妈妈的他哭得满脸泪痕，背在身后的手里竟然握着一把尖锐的匕首。女人明明是死士工会中出类拔萃的顶尖杀手，却被这个初中男生一刀剪断了留了一辈子的长发，更是被他用过肩摔直接扔到购物车里随意凌辱。只因男生竟然是10年前逃离组织的传奇天才肖恩，曾背负无数命案的他，而今居然是一名籍籍无名的老妇为主人。就在刚刚，朴诗妍被老奸巨猾的瑞秋用击压在身下，所幸凭借灵活的机动性躲过了他致命一击。虽然朴身手了得，可是瑞秋凭借匕首优势持续向他施压。可就在他们相持不相上下的一刹那，瑞秋成功的用谎话吸引了他的注意力，哪怕朴诗妍只分神了1秒钟，瑞秋就迅速的挣脱了束缚，更是一刀毫不留情的划过了朴的帅。而挂彩的朴顺手拿起了一盒鱼罐，用尽全力向瑞秋的头部砸去。而一旦黄妈死了，组织就会像对待一条狗一样再次将朴诗妍囚禁起。慌不择路的朴诗妍随手抓起来一袋面，下意识挥刀的瑞秋一刀切断了面，炸出的烟雾却弥漫了整个房间。视线受阻的他完全没有发现近在咫尺的剪刀，不知是手抖还是故意放水，朴诗妍竟只是剪断了他的一缕长发。占得先机的朴诗妍步步紧逼，犀利的进攻，即便是瑞秋也只有招架，可他却不怒反喜事。这才是我认识的那个肖恩。而
愤怒值已经爆表，朴却一剪刀将他的匕首压制，随后双手抓住瑞秋的腋下举过头顶，一把将这个身材哇塞的女人重重摔下，而瑞秋却不偏不倚地掉落在超市的购物车中。朴诗妍此时再度开口：“刚才你们说把我当做产品，那你就尝尝产品的味道吧。”一记大脚开门就将瑞秋的购物车踢得飞了出去，结果这个36D 的性感御姐居然被几个购物车夹在了一起。随着咔嗒一声，朴诗妍锁上购物车，她一边嘲笑着瑞秋，一边扬长而去。事实证明，瑞秋的翻车并不是偶然。而超市的另一端，黄妈正在照顾着一个不起眼的小男孩，可这个家伙趁她不注意，竟抽出一把匕首狠狠向黄妈刺去。可就在这千钧一发的时候，朴诗妍再次恰到好处的出现，而已经认出她的脸的男孩也不敢造次，快速收起了匕首。如果朴诗妍在这，那么瑞秋就一定被打败。而男孩对外的伪装是一个和妈妈走丢的小儿童，为了避免露出破绽，他决定尽量少与诗妍沟通，转而直接向正在等待的黄妈跑去。而心思缜密的朴诗妍却把他一把抱在怀里，而低声告诉他，东张西望的小孩就会被杀掉。他没有选择爆发，而是要求与神父通电话。可男孩却不打算就范，而是暗暗拿出了匕首，自然是被拥有超感官天赋的朴诗妍一把扔在地上。为保护黄妈安全，他却只能尽可能低调。可肩上这个危险的男孩竟然1分钟之内就睡着了。姗姗来迟的救火车到达了现场，其实早已经邻居们自行解散，而此时教父大人也被一阵急促的电话铃声吵醒。不是早就告诉他们都会妹妹玩水枪？可电话对面刚刚一开口就令他精神为之一振，这个嗓音再熟悉不过，对面竟是那个自己心心念念的肖恩。可这一通秘密电话被打出，只能证明一件事，那就是瑞秋和小男孩的夺回任务已经失败，而派来更多的杀手也只是徒劳。而面对强大的死士大厦，他也毫不畏惧，正面硬刚，因为他早已将黄妈视为最为尊敬的家长。根据准则3，一切针对他的威胁都会成为朴诗妍突破所有束缚的理。神父大喜，没想到这小子居然对3条准则如此信义。随后他假模假样的保证再也不伤害黄妈，而信以为真的朴诗妍让他拍瑞秋1小时后把小男孩尤金带走。殊不知神父哪是一言九鼎的守信之人，呼呼大睡的尤金被一根金手指扣醒，惊觉的他下意识地摸向腰间的匕首，却发现那里早已空空如也，而摆在他眼前的却是一份美味的黑暗料理。很快两人到了约定的碰头地点，身穿性感黑丝的瑞秋等候已久，冷酷的神情令人不寒而栗。尤金的脸上立刻流下了冷汗，不由自主地向瑞秋走过去，而朴诗妍却不合时宜地为他打包了一份炒年糕，而他嬉皮笑脸的态度让瑞秋十分恼火，领着尤金撂下狠话便准备离开。可是神父对没有完成任务感到十分恼火，对于没有用的废物，等待着他的将是十分残酷的结局。本已经走了很远的朴诗妍停下脚步，最后一次询问尤金是否需要尝尝便当。这一句看似漫不经意的询问，实际上是在拯救一个孩子的命运。当他回头给出确定的答复时，脸上已经是泪流满面，而这更是他与组织之间的博弈。来吧，我们一起回到皇家年糕店。当过杀手都知道7岁就干这一行有多么艰难，可男孩不仅对男女老少一概格杀勿论，甚至借着弱小的外表差点令曾经的王牌精英险些丧命。然而想要通过组织的层层考验，真的这么简单吗？按照绝对可靠的3条基本准则，所有孩子们的归属权由买家所有，可一旦买家死于非命，那么所有权又回到了死士大厦。自尤金第一次被家长收养后，他的家长就会在不久后莫名其妙的死于非命。无论是出手阔绰的地产大，还是心狠手辣的黑道大哥，都难以活上1个月。而一次次的买家死亡也让神父倍感迷惑，算上这个倒霉蛋，尤金已经方死4个。尽管每次领养组织都会增加一笔收入，可没有保护好自己的雇主是非常严重的失职。而由于雇主被杀4次被退回，也已经是死士大厦历史上最耻辱的记录。假如再发生一次，尤金就只能安静地躺在后面那些墓碑中间了。而心慈手软的神父给了他最后一次机会，就是来韩国召回失踪已久的肖恩。可是眼下尤金再次从瑞秋口中听到了处理2个字，意味着自己像个废物一样将被抛弃。冷血的瑞秋已经不愿意再给他机会，眼看命运的大门马上要关闭，本已走远的朴诗妍却再度伸出了援手。孩子，你不想尝尝炒年糕了吗？眼看有戏的瑞秋暗示尤金把握最后一次机会杀死黄妈。尤金会意嚎啕大哭，表示愿意和朴诗妍回到店里。此时的朴还是对瑞秋心存极大敌意，恰恰证明第3条规则依旧对他生效。在几句欲拒还迎的假意推脱后，瑞秋终于答应放走尤金，可是一条绝不可回头的路。而根据协议，一旦朴诗妍接纳了尤金，瑞秋的目标将再次转移到黄妈身上。可身经百战的朴诗妍可不是吓大，尴尬的是5分钟后回到家中的2个人立刻就开始吵架。要不是看在黄妈的面子上，朴诗妍早就把这个小崽子扔出去。而凑巧的是，这2个家伙的妈妈都是瑞秋伪装的。而面对黄妈发出在这里过夜的邀请，尤金毫不犹豫地应下，这是他最好也是最后一次机会。虽然无奈，朴诗妍也只能接受，可这却是他第一次如此深入黄浩贤的家。客厅收拾的窗明几净，没有什么异常，唯一没有接触过的就是浩贤的房间。在得到黄妈的许可后，诗妍终于进入了浩贤生活的房间。这是一间再普通不过的卧室，充满着呼之欲出的烟火气息，一切的陈设普通到不可思议。大众化的家庭和韩国人均长相，如此普通的生活却是朴诗妍所可望而不可及的。如果没有那场意外，黄浩贤应该坐在这里静静的做功课，享受着与家人的美好时光。朴诗妍看着桌上的照片，不禁思绪万千。而饭桌上的尤金已经吃得饱饱的，开始动坏心思，先是虚情假意的奉承了一番黄妈的厨艺，然后开始打听起黄家的家庭情况。原来黄浩贤的父亲已经去了天堂，而他听闻此时竟一时恍惚将自己带入情景，一个只会浪费资源的废物，是不配在这个家族里占有一席之地的。黄妈听得一头雾水，殊不知尤金说的正是他自己无法证明自己的价值，就不会被家庭接纳。黄妈闻言愤怒拍而起，大吼道：家庭才不是你说的那样。而尤金一脸迷茫的等着解释，却被闻声赶来的朴诗妍以睡觉为名一把抱走。善良的黄妈并没有生气，可是等待着他的将是一
场危机。躺了1个多小时的尤金始终无法入睡，因为朴世妍这个死鬼自己在沙发上打呼噜，却让他打地铺。而等了1晚的尤金等的就是这个时机，他蹑手蹑脚地溜出了卧室。奇怪的是，黄妈竟然趴在桌子上睡着了。这个家庭居然容忍一个废物儿子这么多年，而且还对2个陌生人如此友善。反观尤金自己，仅仅是因为无法完成任务就要被踢出大家庭，那么家庭存在的意义到底是什么？如今唯一继续活下去的方式便是证明自己，而只要对着这个女人扣下扳机，一切便结束。可尤金举着枪的手却一直在颤抖，直到房间虚掩的门被彻底关上。原来朴世妍早已悄无声息地来到了他身旁，面容和蔼的他，嘴里吐出的话却令人胆寒。小乙最终还是选择了他们生。男人生来就必定遵循一条规则，无条件服从这个老女人的全部变态命令，无论地痞、流氓还是帮派大佬都无法逃脱她的毒手，就连顶级杀手联盟派来的浪女特工也被她一眼识破。她在这个貌似天真无邪的小男孩身上却差点翻车。千钧一发之际，一个女孩的出现却改变了一切。就在刚刚，潜入皇家的尤金已经暗中将枪口对准黄妈，可颤抖的双手始终没有下决心扣下扳机。就在他犹豫时候，门却被朴世妍悄悄关上。原来他一直装作睡着，默默观察尤金，所以你还是选择了组织。尤金拿着枪的手颤抖得更加厉害，不要逼我只是为了完成任务。可准备开枪的尤金却发现枪里居然没有子弹。原来趁他睡觉时，朴世妍早已把弹匣中的子弹偷偷取出，还嘲讽到连15发9毫米的子弹重量变化都没有觉察到。看来你还是个新手。气急败坏的尤金立刻切换到备用方案，可他哪是被誉为死士骄子的朴世妍对手，只1个回合就被缴械狠狠按在门上。可急中生智的尤金迅速打开了门，利用身高优势连滚带爬的逃出了卧室。也亏得黄妈较大，他俩这么叮了咣当折腾老半天还在睡觉，而惊动黄妈无疑是朴世妍最害怕的事情。尤金稍加思索，当下便有了办。只见他持刀直奔黄妈而来，却被不知何时飞来的领带套住了脚来。得手的朴世妍猛拉紧领带，将他放倒在地。被限制行动的他当机立断，马上砍断领带。眼前这个男人好似牛皮糖，无论使用什么办法，始终无法突破他的防御。黔驴技穷的尤金双脚腾空，直接向朴世妍持刀袭来，可却被他用领带轻松将双手缠住。然而他并不下杀手，只是肘击将尤金轻轻击飞。尤金对于自己被玩弄十分恼，提起匕首直接向朴世妍刺来，却被轻松躲过，更是被朴看准空挡一把夺取武器。孤注一掷的尤金竟将另一把蝴蝶刀凌空扔向黄妈。千钧一发之际，朴世妍竟然用头将飞刀撞开，同时还把尤金一脚绊倒。小鬼安静，别把人家吵醒了，打起精神来。好戏还没开始，正得意的朴世妍却被一个暴力敲晕了。朴世妍，你怎么能欺负弟弟？慌忙解释的话，黄妈根本听不进去，而乱糟糟的瞬间正是杀手的最佳机会。朴世妍当然敏锐地意识到有人要搞事情，笑眯眯的借故盘起了尤金手里的蝴蝶刀。在这个男人的眼前，尤金永远不可能杀了近在咫尺的老女，正面对抗绝对是行不通。而此时的尤金却被黄妈当成家庭的一员，这是他从不敢想过的体验。眼前刚刚差点被自己杀死的老女人竟然如此关照自己。一团糟的众人被门口突然响起的敲门声惊醒，黄妈打开门，发现门口站着一个人，来者是一位学生打扮的女孩，自称是尤金的姐姐玛丽。此行来是为了带走尤金并加以感谢。而闻得此言，朴世妍心中已经有了计较，于是关上门来与玛丽单独沟通。为了带回尤金，组织承诺黄妈的安全得到保障。而玛丽更是暧昧地告诉他，尤金此次行动只不过是瑞秋独自的武断命令，可他别在大腿上的匕首没有躲过朴世妍敏锐的眼睛。被识破的玛丽尴尬一笑，掩饰杀机。很明显，朴世妍并不打算乖乖听话合作。把握节奏极佳的尤金及时跳出来继续演戏，冲过去抱住玛丽大喊姐姐。可是玛丽带给他的消息却并不振奋，由于这次任务失败，让神父大人十分失望。这一次尤金有可能真的被组织清了。而朴好似也觉察到了这一点，玛丽你在做什么？你快把我的计划毁了！尤金出人意料地说道，我正在利用初学者的优势逐渐融入这个家庭，这个任务可不像你想的那么简单。而这个死士大厦的传奇就是本次任务最强大的守护者。这个男人的愚蠢和丑陋完全掩盖不了他强大的战斗能力。听到有人谈论自己的长相，朴世妍立刻气得抓耳挠肝，表示出去唠唠。到此时，玛丽终于觉察出自己的确影响了尤金的任务，于是给他个台阶下，准备带他跑路。虽然说是另有安排，但尤金对自己的命运心知肚明。怀着一颗惴惴不安的心离去的他，却突然被身后的黄妈叫住，有时间再来找我，我给你煎蛋卷吃。尤金好似感应到了什么命令，轻轻的应允一声后消失在走廊尽头。而听着黄妈对自己的叮嘱，朴世妍承诺一定还会把尤金带回。第二天，学校的教导主任却把黄妈请到了办公室。黄浩贤被霸凌一案的赔偿很快到位，而肇事者都被开除。可当他看到肇事者的照片后，却大吃一惊，此人赫然正是吃他住他的朴世妍。柔弱娇小的女孩被男人压在身下，却毫不羞耻，露出诡异骇人的微笑。只因方才她竟毫无征兆地用冲锋枪扫射男人，可这位天才杀手只用了最基础的咏春拳就将她压制。谁知这一切竟然是女孩做的一个局，所有的精心设计只为重新招募这位精英中的精英，杀手肖恩。就在刚刚，任务失败的消息送到了死士大厦，神父不满的情绪已经快溢出，而瑞秋一边汇报一边给手枪上着子弹，很明显马上就要用尤金的命来背黑锅。毕竟这个小子三番两次都没办法杀掉黄妈，可教父的矛头却指向了瑞秋。本来他的命令只是将尤金带
回，是瑞秋擅自安排尤金去刺杀黄妈，一顿神仙操作顿时惊的瑞秋是无话可说，事不关己的玛丽却在一旁翘着二郎腿喝咖啡，而没有按照约定来执行任务，可是触及了组织的大忌。而为了约束不按照约定行事的孩子们，神父特地创立了3条基本法则，而命令、规则、承诺是每个死侍成员必须遵守的无上准则。然而神父可不是打算放弃肖恩，有很多种方式可以不费一兵一卒将他带回组织。一旁一直噼里啪啦操作手机的玛丽正是在运作此事，眼角还挂着眼屎的朴世妍打着哈欠推开教室门，可教室里的每个人仿佛都神色十分怪异，就连平时最爱偷看他尿尿的同桌也低头不语。到这时，就算是朴世妍这个蠢货也觉察出了有什么不对，而后座的死胖子拍拍他递过来手机，那上面赫然竟是一幅朴世妍勒住黄浩贤脖子的照片。朴世妍被这张模糊的照片惊得合不拢嘴，而这帮混混们看着他的眼神似乎都不对劲。朴兄，难道你真的暴揍了约瑟夫，还让他给你跪舔？朴大惊暴揍是真的，跪舔什么的就不知道了。而这张照片作为约瑟夫害怕他的证据，早已经传遍了学院所有微信群，就连他与几个大花臂的照片也被当做了黑帮背景的证据。更可怕的是，留言竟然说黄浩贤被约瑟夫殴打，竟然是朴世妍背后指使，这下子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无论他如何大喊大叫，周围的人群却一直保持可怕的沉默。他明白此情此景，再多的口舌也是白费。可如今他却变成了校霸们的香饽饽。可这名叫孙金的混混霸道惯了，竟想殴打同桌，却被朴世妍下意识的单手轻松拦下。显露身手后意识到不妙的朴世妍赶忙打圆场，随后和一众混混一起走出了教室详谈。从他们口中得知，今天早上这些照片被什么人群发到各个微信群中，而发信人只是发出了照片，过几分钟就退去。如果真的是死士的人干，他们会有什么目的吗？而朴世妍也是向他们表露心声，只想安静毕业的他并不想被这种恶作剧缠住，而他的目的却是招募这些壮汉们。你们想作为朴世妍的好兄弟，一起将这起风波悄无声息的掩盖吗？而这些肌肉猛男竟然对当他的朋党十分激动，而这一幕却被恰好路过的黄妈妈看在眼里，再加上连教导主任都收到了的著名照片，而根据聪明绝顶的教导主任判断，朴世妍正是黄浩贤被霸凌案的幕后主使。而在这个秃头的描述中，他已经是个十恶不赦的恶魔，而此时的朴世妍却为刚才收的几个小弟洋洋得意。这帮家伙看着块头很大，实际上很傻很天真。突然他敏锐的膀胱观察到街角似乎有什么人在暗中观察，被识破伪装跳出的少女俨然正是昨天刚来过的玛丽。然而通过身上浓厚的咖啡气味，朴世妍早就察觉到了她的存在。没想到这个风骚的家伙竟然假装矜持，哎呀，已闻到人家身上的味道。朴不吃那套，开门见山的问你发这些照片目的是什么？而这心机婊却直言真正的目的并不是那些学生，而是为了朴。而现在朴世妍校霸的名声恐怕已经传遍了整个校园，而这些孩子们看着他冷冽的目光和充满敌意的凝视，无疑充满着背叛的意味。而如此轻易得手的玛丽必然是十分满意，而她用猎工具制作的这些图片也是以假乱真，不但骗过了所有同学，而差点连他自己都相信。可朴世妍对他强大的 PS 功底十分不感冒，更是添油加醋的一个劲儿的嘲讽玛丽。突然间，玛丽毫无预测的将手插入皮包中，赫然竟抓住一把隐藏在包里的冲锋枪开始扫射，吓得朴世妍躲在墙角大喊：“你们和玛丽都是什么毛病？”随时随地掏出来枪就扫射。疯狂扫射的玛丽只是微微一笑，正真的肖恩绝对不会死在如此普通的攻击中的。看前面没动静，玛丽只有一步一步向着巷子深处走去，而经验丰富的朴世妍早已在这里等候已久。就在玛丽露头的瞬间，他飞速出手将她的手枪夺下，动作之快令人发指。而绝不言败的玛丽用白白的大腿吸引朴的注意力，另一只手迅速抽出了匕首。尽管他的刺杀动作十分专业，可仅仅用专业这2个字还是完全没法击败朴世妍。随着一个锁喉冲刺，朴世妍将玛丽死死地按在了地上。再次胜利的朴世妍心里没有喜悦，反而隐隐流动着不安。这个女人嘴角却露出了神秘的微笑，就好像她是故意被摆成这个 pose 一样。猛然抬头的朴忽然浑身巨震，面前竟然是再次刚巧路过的黄妈。本就对世妍心存怀疑的她，脸上的神情已经说明了她对此情此景的解。更诡异的是，玛丽的脸颊居然露出了一丝红晕，看来这一遭朴世妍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眼前这个3、6弟罩杯的女人从来不穿内衣，而男孩却一眼都不看，只顾埋头干饭。只因死侍组织已经重新夺回这个天才杀手的控制权，无论杀人放火还是推倒少女，他都不在话下。可3天前他一时冲动干掉的黑帮少爷，竟惹上杀身之祸。就在刚刚，好不容易制服玛丽的朴世妍却惊呆了，因为突然出现的黄妈恰好目睹了这一场景，而被他压在身下的玛丽却双颊通红，露出诡异微笑。料到大事不妙的朴世妍急忙向黄妈解释，可心机婊玛丽趁机起身，哭哭啼啼的向黄妈跑去。黄妈妈，这个下头男竟要非礼我的身子！呜呜！朴世妍闻言浑身一震。当下情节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而黄妈更是用严厉的口气命令他站在原地别动。很明显，他在黄妈心中已经是一个十恶不赦的坏学生。而玛丽更是趁机添油加醋的编造了朴世妍殴打尤金的情节。黄妈回想起尤金和普打闹的场景，不由得脊背一凉，直冒冷汗。更联想起教导主任出示给自己的照片，似乎已经有了定论。然而乱了分寸的朴世妍冲上来，正准备解释，殊不知他们都已经落入玛丽精心设计的圈套。愤怒的黄妈一个大嘴巴子狠狠地扇在朴世妍的丑脸上，被打懵的她似乎清醒了一，别叫我妈，我没有你这样的儿子，来自家长
长的最后一条命，他不在乎被误解，可是那些话是致命的，你永远都不要回这个家，嘿嘿，等的就是这句话。接下来该朴诗妍的母亲登场，不同往日，这次乔装打扮的瑞秋是来收获战果。恐惧的他知道自己终将回到那个魔窟了。得知传奇肖恩终于被拿下，神父大喜过望玛丽，这一次我要好好的用黑又硬赏赐你。而此次计划的完美实施令玛丽的社保基数提升了200块钱。大喜过望的他决定晚上去鸭店叫个男模，而朴诗妍却在旁边大快朵颐，吃着一团屎一样的食物。穿着清凉的瑞秋却不停地向碟子里添油加醋倒的食物，其实他只是强行命令朴诗妍吃这些黑暗料。而从结果来看，他对瑞秋的命令绝对服从，似乎这位大明星的主人已经变回了死士大厦。一名不速之客的到访打断了美味晚餐，原来是被朴诗妍打得半残的权炳宇，而这座豪华的办公公寓正是他提供给死士。被抓住的诗妍只能任人摆布，而只剩下一个好眼睛的权炳宇更是十分盼望干朴诗妍的皮焰。充满火药味的对立情绪被瑞秋打断，记住，和你合作的唯一要求是保证肖恩的安全。而死士们其实暗地里以约瑟夫的人身安全要挟权炳宇，就算是强如权炳宇也只能向组织低头。下一秒，瑞秋话锋一转，除了肖恩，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更是光着屁股坐在桌子上，玲珑的肉体若隐若现，更是用言语极度轻佻的挑逗着朴诗妍，想和姐姐玩玩吗？保证不杀你的妈妈哦！一想到黄妈妈随时可能有生命危险，诗妍的心就提到了嗓子眼。同一时间，心事重重的黄妈正在店里制作寿司，一位顾客恰巧来到店里点了一份麻辣炒年糕，朴诗妍大快朵颐的场面顿时浮现在黄妈眼前，而极度矛盾的心理令黄妈心不在焉。一想到那张朴诗妍欺负黄浩贤的照片，她不由得难过又气，手里也乱了分寸，竟然一不小心切中了手指，剧烈的疼痛令黄妈大叫。前来买年糕的年轻人听闻喊声忙来查看，而黄妈手指的疼痛远远比不上心痛1/1000，可这人竟偷偷拿出了一把匕首，原来竟是全家派来灭口的杀手。只见杀手果断抽刀就要将黄妈杀害，突然接起的一个电话竟让黄妈颜色大变，店里东西随便吃，不用给钱。黄妈竟扔下这样一句无厘头的话就急匆匆跑开，恰巧躲过了刺杀。而这一切皆由一个震撼的消息引起，黄浩贤居然清醒过来，而受伤严重的他现在讲话十分艰难，记忆模糊，脑海中最后记得的画面就是自己向妈妈大喊大叫，而他却像个犯错的孩子站在那里，悔恨的泪水爬满了他的脸庞。现在他只想亲口向妈妈道歉，而黄妈此刻恰好冲进了病房，看到母亲受了伤的手，黄浩贤充满悔恨地向他道了歉，而黄妈也释放情绪放声大哭。这一幕却都被门外的杀手看在眼里，找不到机会下手的他只得电话汇报，可权炳宇的计划却临时有变。不可一世的瑞秋此刻居然被一把椅子打得头破血流，更可气的是他完全不敢还手，因为权炳宇居然敢绑架朴诗妍为人质，他竟然为了报仇不惜与整个死士大厦对峙。女人并不是一个恋童癖，却为一个男孩冒险闯进守卫森严的黑帮总部，大杀四方。只因男孩乃是杀手组织100年来最强精英，恪守3条准则的他可以自千军万马取上将首级，但没有收到人命令的男孩现在只是一个无法动手的废人。片刻之前，瑞秋和瑞金来到白虎会社的任务中心稍作休息，刚和老板玩完斗地主的女秘书端来了滑6年稠的猫屎咖啡。而白虎帮作为死士在韩国的代理机构，负责本地一切合作事宜，之所以让他们等这么久的原因是死士组织与权炳宇集团因为朴诗妍的事有一些小分歧，现在的情况可以说十分棘手，本来两家联盟却反目为仇人，而瑞秋清楚的很，毕竟组织花了许多钱雇佣白虎帮就是为了解决这些问题。秘书微微一笑，难道不专业导致事情一团糟的不是你，瑞秋？而且听说你特别喜欢和那些小男孩一起洗澡，嘿嘿。听到这些污言秽语，尤金只想找个地缝钻进去。权炳宇的建筑集团也许并不是他们想象的优质合作伙伴，瑞秋当下对此事将信将疑。可10分钟之后，当他一把木凳子狠狠地摔在地上时，他知道除了和权炳宇正面硬刚别无他。首尔高速路上，一辆货车急速飞驰，坐在里面的权炳宇却精神高度兴奋，只因他梦寐以求的宿敌正乖乖的在他眼前五花大绑，狗年摸狗头。万事不用愁，你小子现在没有死士的命令什么都干不了。把完脑瓜片刻后，他觉得索然无味，突然冒出个新点子，如果我买下命令你杀了那个老女人会怎么样？这样恶毒的想法实在骇人听闻，可他越是愤怒，权炳宇就越得意忘形。而更可怕的是，黄妈和黄浩贤此刻全都被他绑架了。整个计划最恶毒的部分是在朴诗妍面前把他们撕成碎片，而连嘴都被封起来的朴诗妍自然也是无可奈何。片刻之前，黄妈正在病房里削着屏，发现黄妈手破，浩贤十分心疼，想要去拿绷带的他被黄妈阻止住，转身出门去找护士求助。可今晚的医院十分奇怪，走廊和办公室空无一人，黑暗之中一个黑衣人却悄无声息地走到了他的后面，动作专业的只用了轻轻一击，便让黄妈失去了知觉倒地。而此人正是朴诗妍先前的手下败将眼镜兄，曾经暴打自己的全能杀手却被控制住什么都做不了，真是心情舒畅。黄妈迟迟不归，病房中却闯入了一位不速之客，轮椅上的他浑身缠着绷带，令浩贤无法认。开门见山的权炳宇坦诚自己是约瑟夫父亲，浩贤闻言大吃一惊，可腿伤让他无法逃跑。而权炳宇此时也注意到了他骨折的腿，可随意把玩的他并没有一丝丝道歉的意思，而是戏谑地说，我早告诉他，做事情要彻底，不要留一个半死不活的烂摊子。这种毛骨悚然的话令浩贤登时冷汗直流。与此同时，浑身夜行服的瑞秋已经在大楼对面假设起钩枪，随着准确的一枪，飞钩带着绳索紧紧嵌入了大厦楼体。刹那间，瑞秋怀揣满枪怒火，自滑索向窗户冲来，只听哗啦一声，高强度的钢化玻璃被他一脚踹碎，口中高呼着三流的混蛋们，刀枪炮还我肖恩。而满头是包的权炳宇对他的突袭深感意外，而瑞秋却马不停蹄，直接掀起一场血雨腥风。尽管一不小心被打手抱住胸部，却用坚
坚硬的后脑勺直接将他的鼻子砸，而这些杂鱼不是被他打翻在地，就是一脚被踢出窗外。而见势不妙的权炳宇令手下扛起黄浩贤准备撤退，乐意开启运动模式，一个飘逸就溜出了房间。而砍瓜切菜般的瑞秋冲破防御紧随其后，看来这个女人今天不见到朴诗妍绝对不会罢休。而眼镜只是打了个响指，无数埋伏在此的小弟便将瑞秋团团围住。不曾想瑞秋根本没有把这些杂碎放在眼里，甚至有人还带了邮具 cosplay 电锯惊魂。这一波操作成功的把瑞秋逗笑，于是将全身上下的军火库做了个展示，拿出心爱的 UZ 双持冲锋枪，对着这群走狗便开始突突扫射。血肉之躯哪是子弹的对手，手持冷兵器的打手们躺了一地，谁也不敢上前。眼睛大笑，你跟我玩枪是吧？朴诗妍察觉到时，被绑住的嘴却无法发声。正得意的瑞秋却被无端飞来的一颗子弹击中了大腿，血流不止的他用杀人的眼光寻找着射手，而开枪的眼镜竟然把枪藏在右臂的绷带里。敏感的直觉让朴诗妍意识到瑞秋十分危险。本应乖乖坐在椅子上的朴诗妍竟然突然抱起将周遭的杂鱼一顿胖揍，可他又是如何使用能力的？原来朴诗妍现在只听从于死侍成员的调度调配，而他们目前对瑞秋的虎视眈眈直接触及了第3条规则，而触发3条规则之后就可以使用超强的杀手能力来解决目标。面对打手们的18般武器，他熟视无睹。从今天起，记住我的名字叫肖恩。男孩只用了8根针管就准确地杀死了这个打，然而下一秒他却跪在了老女人面前，更是一把摸向了她大腿根部。此举却令女人大为受用，殊不知这是男孩笼络人心的计策。接下差点令他丢掉性命的战斗即将开始。由于打手们将瑞秋打伤，根据第3准则，朴诗妍将其视为威胁，自动摆脱束缚，当下就可以对于他们的任意攻击做出反击。非但轻松截下了猪头3的抓奶龙抓手，而且轻轻松松将他的后槽牙打断。妈的，老子这下没法啃大补棒了。可朴诗妍明显没打算让他能够继续进食，一个大嘴巴子打飞了他满口的牙，随后一记大摆锤狠狠砸向他的天灵盖。这下力道之强，可以将猪头3直接升级为无头骑士。手持双冲锋枪且战且退的瑞秋心下犯疑，希恩现在还没有任何父母，是谁命令他动手？难道这个男人是为了保护我？想到这里，瑞秋死灰般的心居然荡起涟漪。这边朴诗妍虽然明显格斗技术占上风，不过对面每人都手持武器，就算是面对铁棍横扫，他也只能来回翻滚躲避，偶尔反击的他处境被动，眼下急需寻找趁手的武器。生靠把抬他计上心来，一个侧翻闪入柜台，打手见他逃跑，顿时士气大振，兴高采烈追赶上了。可是迎接他的却是一只感染了艾滋病毒的针管，那针管不偏不倚正中他的眼球中心。看来一个崭新的植物人即将诞生。朴诗妍乘胜追击，一口气拿出了8条针管，这每一条都携带了大量的性病病，若是不幸中针可是倒霉了。只见他脚踩柜台高高跃起，双手猛甩，8条针管竟然准确命中9个烂流氓。来人中针痛骂他污人清白，却被朴诗妍当下将其屁股按在地上摩擦。以当时的疯狂战力，一时令所有人不敢上前，人群中却有一个猛汉大喊：全都给我躲开！只见男人手持电锯，当下便扬言将要把朴诗妍变成双性人。我也不是傻子站着等死，看见电锯撒丫子就跑，小孩子打架用电锯是不是太过分了？电锯男见我拐弯逃走，自然不肯放过，跟了上去，谁知正中圈套，我一脚将旁边的手推车踹倒，男人躲闪不及，狠狠摔了上去。而凭借强大的身体控制，朴诗妍在毫厘之间躲过了电锯，顺手将男人绑在推车上，这不就是个电锯坦克战车吗？哈哈！众人看着瞬间被改造为战车的同伴，一时不知如何是好。而某人似乎对此乐在其中，当成了碰碰车在玩。30秒之后，电锯由于过热停止了工作，而走廊中早已是鲜血遍地，到处是人体残肢。而面对这个唯一的活口，诗妍再次逼问他们黄妈现在何处。此时除了死，只剩他和受伤的瑞秋。瑞秋对他能挺身而出的男子气概十分欣赏，可现在还有一个问题，黄妈目前还在坏人的手中。然而瑞秋根本不打算去营救什么狗屁老太太，看来这里只是为了救出他最珍视的肖恩，绑架了我们死士大厦的珍贵财产，简直是自寻死路。你不也是一样吗？原来他只是把诗妍当作物品。然而古诗妍只是无声的听着，慢慢握紧了拳头。忽然他心下想到一个办法，蹲下身子捡起一卷纱布。瑞秋，你完全搞错了。错愕的瑞秋盯着他，这货更是顺势跪下，摆出一副求婚的姿态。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啊，我只是想用我的力量保护你，就算是死也在所不辞。说罢更是亲手为瑞秋的大腿缠上绷带，不能容许任何男人触碰我的导师。朴诗妍为了糊弄瑞秋，帮助他解救黄妈，可以说用尽浑身解数讨好，而很明显他也完全吃这一套。瑞秋已经完全听不进去任何话，他脑子里只有这个小奶狗给自己大腿根部按摩的样。而诗妍的美男计也即刻生效，瑞秋子弹上膛，做好追击准备。下一步他们将把恶棍们赶尽杀绝。可此时的黄妈却和他们所想的状况不同，权柄与关切地注视着刚苏醒的黄妈，却并没有采取什么酷刑，反而态度极佳。虽然黄妈被此处陌生环境吓得不轻，权柄与却在一旁唉声叹气起来，一副受害者的样，而他们所在的地方却是极为特殊的存在，居然是他们孩子们的教室。而黄妈此时正是站在黄浩贤的书桌前，那书桌上刻的却竟是些残忍杀戮的词藻，可以看出浩贤究竟经历了什么。无法忍耐的黄妈大声斥责，而权柄与逐渐失去耐心，果断亮出身份，直言自己就是约瑟夫的父
父亲，没错，正是那个毁了你儿子的孩子约瑟夫。可这一切的罪魁祸首都是那个混蛋孩子朴诗妍。突如其来的变故令黄妈不知所措，可谁知权柄宇非但将约瑟夫脱罪，反而把朴诗妍说成坠楼案十恶不赦的幕后主使，更是以中年男人的泪水博取黄妈的同情。黄妈的脑海中瞬间闪过两人打闹的画面，再联想到近日里的留言，不由得心下打鼓。只见权柄宇演技爆，假装为自己没有照顾好孩子痛苦不已，更是添油加醋的倒在地上。这样一系列操作无疑将黄妈动摇。权柄宇咬牙切齿的发誓为孩子们报仇，黄妈尚存一丝理智，表示应当由学校出面解决。权柄宇却冷笑一声，学校什么都不会做，即便是黄浩贤从这里坠楼，也没有任何人出来帮助。我们能保护孩子的唯一方式，就是依靠自己的拳头。而此时朴诗妍已经换上了帅气战袍，死士小队集结完毕，目标人物解救黄妈，而权柄宇却没有打算正面硬刚，掏出了一把锋利的匕首，把它交给了黄妈。失去儿子的母亲啊，这可是您复仇最好的机会。猥琐男只是调戏了女人几句，却差点被双持冲锋枪打成筛子，只因这个老处女乃是杀手组织精英中的精英，非但杀人如麻且极为变态。可男人身为前俄罗斯雇佣兵团长，拥有超强的实战经验与防御能力，即便是被西恩重伤却能安然无恙。眼下此时众人将陷入一场致命危机，黎明将至，此时大厦却依旧灯火通明。收到信息的下属连夜递上了来自韩国的项目报告，权柄宇建筑集团只不过是区区无名小卒，竟然敢打我们最宝贝的西恩主意，他妈的！神父大为震怒。而权柄宇集团大厦此时却陷入死寂，已经秘密潜入的瑞秋突然接到了来自俄罗斯的电话，一再向死士耀武扬威的权柄宇彻底激怒了神父，以最高领导人命令将其赶尽杀绝。特别是他看中的西恩，自回归以来首次执行任务，这次务必向组织展示能力，证明自己。正当众人摩拳擦掌准备大杀四方时，朴诗妍却突然结结巴巴打起了退堂鼓。一向大男子主义的他居然娘们唧唧起来，原来这个怂货将耳机搞丢了。刚才神父的慷慨陈词他完全没听见，就连玛丽对他的杀手专业性也提出了质疑。身为组织众人敬仰已久的传奇，面对敌人居然如此业余，所幸在玛丽利用监控系统的追踪下，他们顺利跟随对方来到了学校。可以确认，黄妈被权柄宇绑架到了这里。瑞秋敏锐地察觉到了诗妍的异常，这个家伙似乎想做一些不寻常的事情。出于关心，他提醒朴诗妍，此行唯一目的是歼灭所有敌人。阴沉着脸的诗妍此刻却更像那个传说中杀人如麻的刽子手，他们来这里并不是取乐，而是将这里变成屠宰场。然而他们的一举一动都被人看在眼里，某人通过高清的海康监控系统将他们的动向尽收眼底，而对手竟然是死士组织的精英团队，这下不额外付佣金可是不行了呢。而可笑的是，这支队伍中居然还有不到10岁的孩子。这愚蠢的雇佣兵团队逗得男人哈哈大笑，会给你额外的报酬，只要你们把这几个该死的家伙彻底抹杀。权柄宇坐着轮椅缓缓现身，说好的3个杀手只来了2，令他有些许不悦。不过即便是这，男人也胸有成竹地向他保证完成任务，而他的眼神凌厉，吓得权柄宇一身冷汗。这只是个玩笑，专业杀手从不对自己的客户下手。而这个叫迪米特里的男人并非等闲之辈，兴奋的他似乎嗅到了鲜血的味道。被蒙在鼓里的死士4人正在前行，可过于安静的气氛似乎预示着危险。身为黑客的玛丽居然完全没法连接到校园中的摄像头，自信满满的尤金提议兵分2路，就算是遇到敌人估计也是菜鸟。众人欣然同意，不曾想这是他们今天最为愚蠢的一个决定，一旦有什么意外，将立刻利用无线电通讯。唯一一个丢掉设备却是传奇杀手西恩。出于对朴诗妍的暧昧之情，瑞秋选择与他一起行动，而姐弟2人离开搜索学校外围及监控中心。而那个女人似乎在暗暗窃喜，这个家伙该不会对自己有非分之想吧？你真的还在惦记救出那个老女人吗？瑞秋冷冷问道。为何如此在意她？我的身材不是更性感？朴诗妍正在辩解，瑞秋却打断了他。你越是在意他们的安危，却越令他们陷于危险境地。本应安稳度日的平常百姓，却在几天之内接连成为了杀手和财阀的目标，更是被蠢货绑架遭到致命危机。这一切的源头究竟在哪里？本该平静生活的普通家庭生活，却因为朴诗妍的出现被一再打乱。更恐怖的是，随之而来的死士成员们，他们带来的只有恐怖和杀戮。这一切的罪魁祸首正是朴诗妍自己，一心想要替同学复仇，帮助黄妈的自己，却是那个带来灾祸的凶手。你小子的唯一出路便是回归我们死士大厦。瑞秋得意说道。忽然，敏锐的第6感让他意识到了危险，一把将瑞秋推开，躲过了一颗必中的子弹。超乎常人的反应速度，令百发百中的枪手也佩服不已。可眼前的男人似乎是瑞秋的旧相识，迪米特里·梅德韦杰夫，俄罗斯著名的赤脚雇佣兵团2号人物。2人上次见面还是在海参崴，而今在韩国相遇竟是对手。身为高级杀手的玛丽也被他制服，失去知觉。见强敌来到，瑞秋又惊又气，恨得咬牙切齿。没想到这个曾骚扰自己的同事，而今被权柄宇重金收买来杀掉自己。而迪米特里明显不是什么好饼，玛丽已经被他上上下下摸了个遍。面对这个自己意淫已久的美女，此时此刻他居然提出和瑞秋约会，滚鸡巴蛋！瑞秋瞬间手持双微冲暴起，面对渣男直接开大清空弹匣。可如此强大的火力对于迪米特里这种人物如同挠痒痒，甚至可以从侧翼发起反击。然而发誓手刃渣男的瑞秋并不打算收手，不停向迪米特里倾泻弹雨的同时，他还不忘给朴诗妍上课，提醒他别忘了谁带来的灾祸。却发现朴诗妍这厮早已消失不见。与此同时，嘴碎的迪米特里还在对于他的身材品头论足，甚至出言
言不逊要尝他的身子，可这些污言秽语正被蹲在窗外的朴诗妍听在耳中。毫不慌张的他出言讥讽，却不动如松。面对冷静的少女，迪米特里跃出窗户率先出手，却被反应超快的朴诗妍死死抓住手枪。如此强大的爆发力，并不像一个普通学生，沙巴大的拳头也不像寻常百姓。这一击前手摆拳明显要置人死地，然而一击得手后，朴诗妍的脸色却变，这个男人除了流了一点鼻血外，似乎完全没有受到伤害。妈宝男第一次执行刺杀任务就被神秘男人揍得鼻青脸肿，更是在心爱女人面前颜面扫地，只因对手竟是来自西伯利亚的雇佣军，俯首猎杀棕熊仅仅是他的日常操作。然而西恩并未发挥出他的全部实力，解开与同伴羁绊的心结的他，将爆发出脱胎换骨的超强杀伤力。想要加入闻名遐迩的俄罗斯赤脚雇佣军，第一关便是赤脚潜入令人胆寒的西伯利亚无人区，猎杀大型动物并生存下，而其中的佼佼者更是能够赤手空拳猎杀棕熊，这也是迪米特里能够成为副团长的原因。眼下朴诗妍软绵无力的直拳力度等同于挠痒痒，相反他只是用了一记最普通的反击拳，便将诗妍击飞到数十米外的墙面。起身的迪米特里嘴里还不停嘲讽，却发现手中的手枪枪管居然被人拆掉。原来刚才的一瞬间，被击中的朴诗妍对自己的枪动了手脚，这个小细节令迪米特里对他刮目相看。但双方体型差异实在过大，诗妍完全没有胜算，而手持武器的男人明显不打算放过他。就在电光火石的一瞬间，侧翼突然杀出的瑞秋精准地击碎了迪米特里的手枪。死里逃生的迪米特里还不忘调戏女，可他也许忘，要不是手下留情，他完全可以一枪击毙，而不是留他一命。双持冲锋枪疯狂倾泻着弹雨，压制的迪米只有躲闪余地。瑞秋忽然感到一丝杀意，下意识躲闪，一颗子弹擦身而过。雇佣兵并非孤军作战，权柄宇的狗腿子们见有机可乘前来偷袭，饶是强如瑞秋，也只得先行避开风头。躲在墙角的他却意外发现了苏醒过来的玛丽，而受伤过重的他还仍然无法战斗，却带了非常有价值的信息。就在被击晕时，他看到了另一位赤脚雇佣军，这两人对死士来说是极大的威胁，战斗力胜于权柄宇狗腿子数十倍。而男人此时已找到了落单的尤金，尽管从小被打造成天才杀手，然而这个微笑男人面具背后却藏着一副狠辣的双眼。对于这些相对来说软弱的女人们，雇佣兵甚至都不屑攻击。朴诗妍强行站起，撑着下达命令让瑞秋去解救尤金，而诗妍自己决定来为整个团队垫后。原来刚才被痛点时候，他却悄悄将能量收集储存了起来，准备反击。突然间，一颗完美避过我们所有人的子弹打在桌子上，这些权柄与饲养的野狗也具备相当的战斗力。下一秒，瑞秋直接当场教做人，无限火力扫射令人无法抬头，众打手倒地，不起痛的大叫。毕竟他们也只是血肉之躯，无法抵御子弹。朴诗妍对上迪米特里毫不畏惧，毕竟曾经是死士的头号杀手，像个男人一样命令女人先走，自己来垫后。英雄气概令瑞秋大为倾倒，以瑞秋的枪法，带着玛丽突围不是大问题。率先失去耐心的迪米特里对于瑞秋的离去耿耿于怀，直接骂街。可想而知，空门大开的他被朴诗妍一拳击中正脸，力大无穷的迪米特里用全力回击，却仍然被躲。对于自己和前女友的暧昧交谈被打断，迪米可以说愤怒到了极点，这次不再留情，就连漫不经心的随手一挥，也给朴诗妍造成了极大伤害。这一拳同样是打得朴诗妍人仰马翻，不同的是，他爬起来发现小臂上竟被划开了一个大口，原来老奸巨猾的迪米竟然用断枪狠狠地割破了他的皮肤。朴诗妍施展口红，对迪米用的阴谋诡计嗤之以鼻，更直言瑞秋可看不上你这种用奸计取胜的，更别说和你睡觉了。没想到朴诗妍还会使用激将法，迪米特里一步步紧逼，诗妍却偷偷从桌子上抓起来2根圆珠，更是添油加醋描述了自己为瑞秋用嘴包扎的细节。被一再戳中脊梁骨的迪米特里扔掉手枪冲过来，刚猛的冲击力依然令朴诗妍只得招架。然而将其远远击飞落地后，迪米却赫然发现自己手臂上插着2支圆珠笔，这种小孩子的诡计令他怒火更盛，直言要将诗妍撕成碎片。而朴诗妍没有想到受刺激的他速度更快，拳法也更重，当机立断脱下外套向他扔去。宽大的运动服果然阻碍了迪米特里的进攻脚步，当他甩开衣服看清周围情况后，却发现朴诗妍已经消失了。然而他的选择并不多，半掩着的房门是唯一去处，面对强手即便再挣扎也是无用功。而朴诗妍也正是躲在房间之中，身处绝境的他不禁想起了瑞秋对自己的忠告，为何如此强大的雇佣兵对手会来到这一切的灾祸还不是他自己带给大家的吗？自从朴诗妍介入了大家普普通通的生活，一切便开始改变的动荡暴力。正如瑞秋所预料的那，自己已经成为了万恶之源，而且将陷入万劫不复的困境。当前唯一之计便是放手一搏。刹那之间，大声叫嚣的迪米特里已经一脚将房门踢开，然而背对着他的朴诗妍却连头都没有回。一系列反常行为令迪米感到费解，而这个男人好似刚刚脱胎换骨，既然自己是一切灾祸的源头呢，就让我像一个男人那样亲手解决掉麻烦。迪米特里也觉察到他的变化，决心先下手为强。收起嬉皮笑脸的他，以匕首突刺却被诗妍轻松闪过，更是以反手勾拳痛击反关节。未曾见过如此迅捷的速度，迪米特里的手臂已然骨折，不及躲闪，如磐石般坚硬的提膝机就撞碎了他的鼻梁。愚蠢的老邓，你以为我陪你玩吗？本将被击倒的迪米特里却以反人类机能的角度站稳，就你小子叫西恩是吧？我这回记住你了，今天我就让你交代在这。
女人只是简单扎起了头发，就让雇佣兵团长害羞的面红耳赤。不仅仅因为他拥有傲人的3、6D胸部，更是独自训练了一批顶尖娃娃杀手。但可惜的是，他们其中的佼佼者却失踪至今。然而在10年后组织生死攸关之时，代号西恩的传奇杀手再现韩国，将以一人之力摧毁可怕的赤足雇佣兵团。2年前的海参崴，德米特里还只是初出茅庐的马仔，认领的第一个任务仅仅是作为司机接应行动人员撤离。正在他大发牢骚时，一个女人领着一群小孩子出现在不远处。他们可不是什么兔崽子，女人冷冷道：“这些孩子是属于死侍组织的完美杰作。”瑞秋对于年轻的德米特里并不看重，毕竟他资历尚浅，而是催促着孩子们赶快上车，马上要爆炸。德米特里被他的话弄得一头雾水，身后的大厦却轰然爆炸，在滔天火光的映射下，他们必须立刻撤退。然而这恐怖的爆炸事件还并非瑞秋所为，而是这4个不到10岁的孩子的杰作。就算是这样，瑞秋对孩子们的表现还是不尽满意，不论是枪械、前行、耐心还是战斗技巧方面，他们都有很不成熟的地，毕竟还只是应当吃糖果玩耍的年纪。德米特里依然没有掩饰着他的不屑一顾，这让把孩子们当作宝贝的瑞秋十分不爽。他冷冷地用手抓住了德米特里嘴上叼的华子，随后将他碾得粉碎。禁止吸烟，这对孩子们身体不好。作为赤脚雇佣军的小弟，你并不是很有见地。此言令德米特里大为光。正待发作时，瑞秋却突然扎起来头发，2团圆滚滚又富有弹性的球体在眼前来回晃，看得德米特里不由得一阵面红耳赤，偷偷支起了帐篷。刚才的怒火顿时全部消灭，反而起了几分色心。这时他发现了瑞秋额头的10字伤疤，料想该不会也是这几个小鬼的杰作吧？的确不是，这条伤疤是西恩送给我的纪念品，他是死侍组织的传奇天才杀手，杀人如同喝水，100年难遇的完美杰作，这是院长给予他至高无上的荣耀。然而在一次行动中，他却神秘的失踪了。如果你遇到他，请立刻通知我们。辨别西恩的方法并不难，在他的后背肩胛骨处有一个俄文第1的纹身，看来这小子是如假包换的西恩了。让我试试你的含金量说吧。迪米特里露出了贪婪的神情，一把撕掉了身上的衣服，像个男人一样决斗。记住我的名字，德米特里·梅德韦杰夫。电光火石间，匕首已经刺到面门，朴世炎匆忙低头，堪堪躲过刀锋，却被德米特里顺势双手紧紧扣住脖颈，提膝就是一顿疯狂输出。眼见自己马上要被击垮，朴世炎急中生智，抬头猛击对方下。虽然依靠着这一下拉开了距离，可腹部却剧痛无比，可能刚才猛烈的膝盖攻击令肋骨骨折。德米特里不等他喘息，迅速扑上前来，迅捷的突刺丝毫不像刚被我重击下巴多次的人。疲于躲闪的我再也无力招架，被他双手压制在墙角。只见德米特里双手持刀，猛地一下将朴世炎震倒在地，马上用尽全身力气用匕首向他扎刺。谁知这必中的一刀却未能命中，不是他刀技不佳或力量不足，只因朴世炎顺手抄起的一块奖牌挡住了这一刀。看到他溜好，趁机倒地正踢还击，得到空档起身后，更是残暴的用奖牌猛攻对手颈部。虽然是没有利刃的武器，却直接切开了他的喉咙。没啥送你，这个就当你来韩国旅游的纪念品吧。话音未落，朴世炎下死手狠狠将奖牌插入他的喉咙，受如此致命伤的德米特里大口吐血倒地。苦战获胜的朴世炎长长出了一口气，正准备去和瑞秋会合的他，却发现桌子上似乎放着什么东西。正当他走神的一瞬间，一只手臂却偷偷拿起了一旁的高尔夫球杆，高高举起瞄准他的后脑，用尽最后的力气重击砸下。幸亏被警觉的朴世炎闪身躲开。进入癫狂状态的德米特里疯狂挥舞着球杆，试图寻找机会。朴世炎却出人意料的向他冲去，高高跃起，用双手狠狠锁住德米特里的脖颈，稍微用力便扭断了脖子。随着手中的球杆轰然倒地，这副躯体的主人似乎再也不会来骚扰，怕他死不透。许久后，朴世炎才从他后背上松开手，却意外发现刚才的桌子上似乎散落着什么，这居然是世炎自己的照片和个人资料。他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朴世炎一头雾水。尤金此刻正在学院的游泳池旁边溜达，他正在为我们担心时，却突然遭到了陌生人的搭讪。拥有第7感的他突然汗毛直立，匆忙后跳出危险距离。身为最强特工的尤金，如今却没有察觉到这个男人。更糟糕的是，面前的男人更是个强敌，也许命不久矣。感到危险的尤金试图用耳机呼叫德米特里，可回应他的只有熟悉的沙沙声。原来男人早已安置了电子围栏，一切无线信号都会被阻隔，而男人却似乎对他十分友好。然而明知道对方战斗力强于自己后，他只能采用卑鄙伎俩等机会偷袭。没有退路的尤金思索片刻，却像个正常孩子那样发出了撕心裂肺的大喊。对于尤金快要哭了这时，女人似乎极为感兴趣，而他装傻充愣，却轻易骗去了男人的信任。然而一条铁棒却突然出现在尤金面前，一棍子就将可怜的尤金打得起飞。头部受到重击的他，似乎又成为了雇佣兵口中的废物，就连一个失去战斗能力的小孩，雇佣兵们也会继续殴打他，直接到死。男人名叫尤里，是赤脚佣兵团的新人，可他的手段却将为死士带来了无尽的麻烦。本该躺在女人怀里吸吮乳汁的男孩，却是个心狠手辣的顶尖杀手，不仅心思缜密工于心计，更是精通枪械，擅长近身格斗。然而面对闻名西伯利亚的赤脚雇佣军，尤金却再一次陷入了斗。究竟没有传奇杀手西恩的庇佑，这个8岁男孩能否独自完成任务？可他其实也只是个爱哭鼻子的小孩。然而这一切却都是不露痕迹的表演。从小受到的严苛训练，目标是在任何极端条件下都完美执行任务，而利用自己的外形优势装傻充愣，无疑十分具有迷惑性。男人联系门卫询问这个男孩的来处，却迟迟得不到回信。
谁能想到门卫早已经躺在血泊之中，而凶手却眨着无辜的大眼睛站在他眼前。我肚子疼，找不到地方拉屎，呜呜。即便是杀人不眨眼帮派成员看到如此可怜的孩子也会心生怜悯。然而也许他没有听过农夫与蛇的故事，否则就不会挨这一刀了。另一边的同伴还在和辣妹聊微信语音，抬头却发现男人居然跪在地上，一言不发。慌忙来看，这才发现男人早已被割断喉咙气绝身亡。正惊慌失措时，男孩早已从背后对他发动了致命一击，干净利落的手段与斩杀之前二人如出一辙。而见惯了血腥杀戮的男孩没有丝毫内心波澜，杀戮对于他来说只不过是按照父母的指令完成又一个任务罢了。可是眼前的这个家伙是怎么搞？谁会毫不犹豫地攻击一个哭泣的孩子？或者说欺凌弱小，他反而是乐在其中，别人越哭泣他就越兴奋，真是个彻头彻尾的疯子。看来尤金的弱小外表并不能讨得什么便宜。男人突然毫无预兆地突袭逼近，以手中的金属棒球棍重重砸向尤金。虽然他躲闪及时，巨大的冲击力却将地面震得粉碎。这是多么恐怖的力量！一出手就是致死技。这种特制的棒球棍威力极大，常人无法使用，但在男人手里却是可敲山震石的利器。疲于躲闪的尤金不小心摔倒在地上，喜笑颜开的棒球男准备给他开个菊花，笔直伸出的球棒一端正中尤金的脚踝，痛得他大喊大叫起。情急之中，他手上凭空变出一把蝴蝶刀，以3寸之险堪堪挡住球棒的致命一击，然后手扶楼梯栏杆，纵身一跃而下。虽然跌了个狗吃屎，不过好歹算是逃了条性命。男人见状不慌不忙，反而给了尤金10秒钟的逃命时间。不过这10秒钟过后，要是再被追上的话，他就要对尤金为所欲为。尤金听完此言，单手触地，双脚摆出冲刺姿态，1秒钟就疯狂跑出去10几米。因为他已经察觉此人并非自己所能抵抗对手，当前唯一之计便是在有限时间之内尽可能拉开与对方的距离。可是埋伏前方的男人却是等候已久，这一重击更是差点要了尤金的小命，还没到10秒钟呢。尤金大惊失色辩解道，男人大笑，我就是那么一说，你还当真了？危急关头，尤金只能再次用匕首格挡棒球棍的进攻，却被男人随便挥棍就把整个人直接掀翻到游泳池中，小小的身形溅出了一大片水花。老子又有的玩了，哈哈！坠入水池中的尤金浑身酸痛，完全无法自救。恍惚之中，他又想起了朴诗妍对自己说过的话，没人要的海就只会哭鼻子和偷看女人洗澡。虽然引得尤金大为生气，他们毕竟还是一个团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价值。可不知为了朴诗妍一直努力拯救黄浩贤的妈妈，就算他已经放弃了监护人的权利，不再是诗妍的家人，朴诗妍依然义无反顾的去拼上性命救他。对于无父无母的孤儿尤金，这一切显得完全无法理解。朴诗妍不置可否，只是挠挠头，反问尤金，这个家对你意味着什么？一刹那，所有的画面不停在尤金眼前播放。黄妈对家庭的定义完全超出他的认知，完全不同背景不认识的孩子居然被接纳一起生活，下次再把尤金带到家里来，这是黄妈告诉他的话，再见他的时候我们一起到他家里去。所以到底家庭意味着什么？恍惚间，尤金渐渐快要失去意识，而岸边的男人渐渐失去了耐心，破口大骂，小犊子，你越挣扎老子越兴奋。尤金大叫，我不会游泳啊！男人笑得肚子疼，旱鸭子，你真是太有趣了，我来帮你吧。说罢，他将棒球棍递给尤金，示意他抓着上岸。虽然尤金是个人见人爱的可怜孩子，可是眼前的棒球男却并不是什么好鸟。尤金刚一抓住棒球棍的根，男人便故意将球棒抽回，故作惊讶。被戏耍的尤金渐渐体力不支下沉，最后面部朝下趴在水中，再没有一丝动静。男人以为尤金彻底挂了，转身准备离去，谁知一只手却从水里探了出来，紧紧地抓住了他的脚踝。随后尤金竟迸发出一股完全不可阻挡的力气，将200斤重的彪形大汉拖入水中。脑海中的信念告诉他，无论如何也要完成任务。尤金使出 MMA 神技处男裸脚，死死地勒住男人咽喉。男人也终于明白，这个小孩子真正厉害的不在于格斗或刀技，而是堪称完美的演技，简直是奥斯卡影帝。而眼下占据天时地利人和的尤金，准备将他直接绞杀。看似人畜无害的天真少女，却是个风骚阴险的反差萌。非但以肉体色诱处男希恩，更因极度争宠出卖顶头上司瑞秋，直接导致死侍突击小队陷入绝境。然而女人却怎么也没有想到，希恩已经将赤脚雇佣兵尽数杀掉，回归传奇杀手本色的他将独闯龙潭。被尤金拖入水里的棒球男尤里破口大骂，可尤金知道这是他唯一胜算，牢牢将他控制住。气急败坏的尤里以球棒反手猛击其手臂，男孩吃痛只得放开绞杀的手臂。尤里好不容易挣开束缚，得意洋洋，反手便以球棒猛击水中的尤金。然而这货水性堪比水中游鱼，一个猛子便扎出10几米远才露出水面，但也是一阵后怕，要不是水的阻力极大，刚才这一下很可能就要了小命。而棒球男此时正蹲在游泳池的分道线上，居高临下的他用这样的姿态可以突然发起攻击，更令人惊诧的是他竟拥有如此强的平衡能力，站在绳子上却不失衡。转瞬间，尤里突然俯身启动，以不可思议的速度向水中的尤金发起攻击。虽然这一次尤金依然从水下遁走，可棒球男却如幽灵般一直在分道线上来回跳跃。面对着紧紧跟着自己的对手，尤金唯一能做的就是屏息在水下躲避，否则一旦露出水面便会遭到球棒的致命攻击。氧气几乎耗尽的尤金在水下四处游动，伺机逃脱，可棒球男却以惊人的速度一直追踪他。再这么下去，这场猫捉老鼠的游戏很快就要玩完了。假如自己探头呼吸哪怕1秒钟，那个疯子就会像打地鼠一样将棒球棍狠狠砸向自己的小脑瓜，届时就可以在游泳池里看见白花花的猪脑花，所以老子死也不能冒出水面。然而此时尤金已经在水下闭气超过2分钟，再次反身游走的他已穷途末路。然而这一次逃跑却是早有预谋，尤金手中不知何时
是多了一把蝴蝶匕首。他自然不是凭借匕首攻击，而是反手割断了棒球男落脚分道线。男人被他这一招搞得不知所措，下一秒便双腿一软坠入了泳池之中，这下完全落入了尤金设下的圈套之中。看到这个小鬼气势汹汹持刀游来，棒球男急忙想要以球棒痛击他，然而眼看匕首就要刺入身体，水中强大的阻力却令球棒迟迟无法挥舞。谁让你上学时候不好好学物理，吃了没学问的亏了吧？面对更小的对手，以更快的武器突袭，棒球男也只得放弃正面迎击，选择低头躲过利刃。然而一根绳子却悄无声息地套上了他的脖颈，尤金双手用力狠狠拽紧钢丝绳，这才是真正的杀招。男人的求生欲极强，用双手死死抓住绳索，可占据了7成位的尤金知道这是唯一机会，用尽全身力气拉住。片刻之后，再也无法闭气的他冲出水面，大口呼吸。身后的男人早已成为了一具浮尸，这是他因为低估弱小而付出的代价。记住我的名字，尤金。地狱剑反观这边，瑞秋已经上演用嘴换弹夹的好戏，一边保护玛丽，一边向敌人扫射，却因过度使用导致伤口崩开，血流不止。虽然追击者人多势众，但瑞秋的反击依然犀利，双持微冲单枪匹马杀敌数十名。可如今两人都已受伤，只得且战且退。玛丽建议暂时放弃进攻，不过瑞秋坚持按照上级指示歼灭所有敌人，而且考虑到西恩正在阻击德米特里，这些小杂鱼理应由他们来处理。现在弹药已所剩无几，依靠他们2个女人想全歼敌人简直是做梦。玛丽已经开始打退堂鼓，认为德米特里和尤里2人实力深不可测，他能给出的最好建议就是请求总部支援。但是玛丽忽略了他从未与尤里见过面，那么是如何知道他的存在？玛丽先是一愣，思考片刻，而后婉然一笑：我怎么犯了这么一个低级错误？嘿嘿嘿，瑞秋不可思议地望着他，将枪指向他的头：你怎么能背叛死侍组织？你我分明都被3条基本法则所束缚。玛丽微笑不语，取下了脖颈上带着象征死侍精神的项链。我们已经找到脱离3条少年准则束缚的办法。瑞秋不可思议道：你们除了你还有什么人？接下来玛丽说了一个不可描述的名字，简单的2个字，却令瑞秋瞬间失神。而玛丽恰恰借着这一空隙，瞬间突进控制局面，轻松卸下了瑞秋枪中唯一的弹匣。瑞秋大怒，用毫无杀伤力的枪身向玛丽砸去，可这女人鬼得很，瞄准她的伤腿猛击，随即抡起来她的大粗腿，向瑞秋脸上狠狠招呼过去。想不到昔日的队友竟向自己痛下杀手，又不知如何得到了那个人的消息。瑞秋热血上头，只想撕碎这个贱女，却被一支手枪顶上了后脑。原来趁着2女撕逼的同时，打手们已经将他俩重重包围。看来他一个人的抗争已宣告结束。男人毫不客气地将瑞秋的脸狠狠按倒在地，一个小白脸从屋里探出头来，而玛丽却亲热地和他打着招呼。而刚才还生龙活虎的瑞秋，如同一只待宰的羔羊，被抓住头发在地上拖行。而玛丽的下一步计划自然是活捉西恩，这也是杀手导师瑞秋生命中最耻辱的一天。号称人间凶器的浪荡女杀手，却被表面呆萌的闷骚女孩夺走初夜，可女人却露出了心满意足的微笑。虽然玛丽毁灭死侍的计划完美无瑕，可千算万算，他们始终漏掉一人，那就是扮猪吃虎的传奇杀手西恩。以一己之力，他能否救死侍大厦于水火？权柄宇将一把锋利的匕首递到了黄妈手中，而他被赋予的任务竟是择机杀死朴世妍。得意洋洋的权柄宇以为大功告成，谁知黄妈竟并非贪生怕死之辈，你这种人渣不配当孩子们的父母。他将匕首远远扔掉，权柄宇还在试图说服他，当孩子们受到伤害时，不去复仇也无法补偿，这就是所谓合格的家长吧。话音未落，黄妈就给了他一个大嘴巴子，而后是滔滔不绝的辱骂，事态的进展超乎权柄宇的想象。黄妈的正直和倔强也令他大感意外。随着他轻轻咳嗽2声，无数黑衣人冲进来将黄妈围住，软的不行就来硬的，毕竟黄妈大风大浪都见过，最大的软肋就是自己孩子。同一时间解决了德米特里的朴世妍，虽然获胜却浑身酸痛，毕竟在校长办公室与传奇雇佣兵死斗，这听起来就像天方夜谭。权柄宇竟能够联系到俄罗斯的雇佣兵，还请得动他们来杀自己，也是大大出乎世妍意料，这可不是随便谁都能做到的事情。忽然他好似想起什么重要的事，大骂一声后迅速转身冲去，转眼就来到了走廊的几名打手身后。男人刚来的极大还有个黄毛小出现，就被朴世妍一个电炮干碎了鼻子，众人还没来得及反应，便被他撩到了7、8个，而他们的攻击如同隔靴搔痒，反而一贯引以为傲的自尊被朴世妍按在地上摩擦。眼下唯一幸存的2人连忙拿出上膛的手枪，谁知世妍早有准备，男人一顿突突，却把自己的队友打成了筛子。愤怒的朴世妍迅速逼近枪手，试图阻止他开枪，而男人却觉得自己枪法超神，准备用子弹好好招呼朴世妍。开火的瞬间，枪管却以一个不可思议的角度被踢开，只因这个男人手活已经超越了闪电的速度。更恐怖的是，他拳掌的能力早已超越了西伯利亚棕熊的战斗力，沙包大的拳头更像是一根充满倒刺的狼牙棒。此刻的瑞秋却狼狈不堪，丰满的胸脯因愤怒起起伏伏，可面前的玛丽早已在此等候多时。见到背叛自己的贱人，瑞秋忍不住的破口大骂，2个大白馒头上下跳动，而他却双手被牢牢绑在水管上动弹不得，而这女人却翘着2郎腿喝着咖啡风骚着
之极。可这场叛乱的真实原因却令人惊掉下来，一切居然是因为他嫉妒西恩最伟大的杰作称号。神父早在他们小时候就不停地在耳旁吹嘘西恩是传奇天才，殊不知这种行为却挑起了玛丽内心中极度的反感。曾经的他也是死士的骄傲，为何单单要捧那个混蛋？可这一切在他见到西恩后改变了，也不就只是个愚笨的高中生吗？没什么大不了的，所谓的传奇，其实也就只是对过去的幻想罢了。神父也只是通过神话西恩的形象，树立一个遥不可及的目标罢了。瑞秋才不管他那一套，一口差点把他的胸罩咬下，吓得玛丽连连后退。而玛丽最终的决定，就是用行动证明自己的能力要远远强于西恩。他本应是那个死士中口口相传的最伟大的杰作，而瑞秋对他疯狂的发言好似走了神，只是呆呆看着对面的屏幕，屏幕上的西恩以肉眼难以察觉的速度瞬间摆平了景，而后闭路电视便是一屏幕雪花。心下有底的瑞秋知道他来救自己，玛丽对他突然发出的冷笑感到毛骨悚然，随后更是添油加醋的劈开大腿开始讽刺玛丽：你以为神父只是生气肖恩失踪吗？某些人的能力也没有得到认可吧？气得玛丽浑身发抖，压下火气的她准备不予表纠缠，身后却传来一句话：你这个退货根本无法与西恩相提并论。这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玛丽迅速从包里掏出一把枪，一枪便准确地擦伤了瑞秋的脸颊。臭婊，这只是个警告，我完全有能力干掉你，如果你再叫老娘被退货，我就在你脑瓜门上开个洞。见多识广的瑞秋却没有一丝丝害怕。宝贝，我说的话伤到你了吗？嘿嘿。随着2声咳嗽，某人的到来打破了2个女人的争执。权柄鱼已经掌控整座大厦的局面，并一贯以他的阴阳怪气色迷迷看着瑞秋的大腿根部。考虑到瑞秋让他遭的罪，开一个洞明显解不了气。然而不知为何，权柄鱼的脸上却多了几道恐怖的伤疤，想来要拜拼死抵抗的皇妈所赐。不过这都无所谓了，所有计划执行前的准备都已就绪，包括他那无用的小儿子。玛丽假惺惺地表示感谢，而不知死活的权柄鱼还得意洋洋地吹嘘自己。下一秒，他的狗嘴便被身后的男人用手绢死死捂住，拼命挣扎的他很快失去意识，双眼翻白晕了过去。原来玛丽所接到的刺杀任务居然有一条是干掉权柄鱼，一旦这个蠢货把西恩牵连到整个事件中，他就完全失去了利用价值，只有被清洗。而死掉的权柄鱼还要为整个事件背锅，为死去孩子复仇的父亲听着就可笑。眼下最后的一个目标就是如何找到东躲西藏的西恩。可玛丽偶然瞟了一眼监控器，却突然脸色大变，怎么屏幕都变成了一片雪花？此时坐在角落的女人却悠悠道：死士中有许多天才孩子，我会赋予每个孩子一个大师的代号。而智谋出众的玛丽被赋予了策略大师的称号，而西恩正是在他之前最伟大的天才杰作。虽然神父大人也曾经这么说，但自负的玛丽却并不信。此时房间里却传来了奇怪的沉闷重击声，四眼男的头上的天花板陡然出现不可思议的裂纹，只听轰的一声巨响，朴诗妍自天花板中一跃而下，一记重拳锤击将四眼男脑浆打得四溢。瑞秋露出怪异微笑，神父所言非虚，代号西恩的神秘杀手朴诗妍，目前为止仍然是死士第1号天才杰作。外表呆萌可爱的平乳学生妹，私下却是风骚放荡的女杀手，不仅擅长以美色诱惑处男，更是在交欢过后喜欢将男人虐杀。然而这一切的起因竟是出于对西恩的嫉妒。可拥有死士最杰出传奇称号的西恩，并不是什么怜香惜玉的妈宝男，将会用铁拳告诉叛徒玛丽被刺组织的悲惨下场。西恩从小就听惯了彩虹屁，包括神父在内的所有人都盛赞他为死士历史第1天才。只有像他这样兼具天赋和高超技术的孩，才能够获得神父的认可，并获得死士大厦最伟大杰作的称号。作为至高无上荣耀的基了，将在他身上刺下序号1的刺青。紧张流汗的他却没有注意到，在他们身后阴暗潮湿的角落中，一个女孩心中已经种下了仇恨嫉妒的种，这才有了10年后这种对峙的局面。瑞秋大声提示诗妍，玛丽正是这一切的幕后黑手。想不到朝夕相处的队友竟然被刺自己的导师，恨得诗妍摩拳擦掌，欲除之而后快。可这玛丽端地是浪荡，嫣然一笑道：你该不会对女孩子动手吧？另一只手却在怀中悄悄取出了一把匕首，出其不意突然向朴诗妍的脸上招。这种突然启动的进攻的确威胁极大，诗妍也只有躲避锋芒。然而整件事情最奇怪的是，玛丽居然贸然进攻死士队，这明显违反了3大准则。可既然她先动了手，朴诗妍也有了还击的正当理由，一出手便令玛丽难以招架。毕竟她这种女孩以蛮力语气对抗还是不够看。突然玛丽用手肘搂破朴诗妍的脖颈，将她的头紧贴酥胸，一个漂亮的过奶甩将男人扔向地面。这个动作大大出乎诗妍意料，她单手撑地试图稳定平衡。然而这种体术技巧绝对不是死士所传授。玛丽趁着这个空档推门而出，溜之大吉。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朴诗妍被瑞秋一声大吼回过神来，一定还有什么人在背后指使玛丽。现在第一要紧就是抓住他，查出真相。不明所以的朴诗妍只得先行跟上他的踪迹。不管这次叛变幕后主谋是谁，现在可以确定一件爆炸性的事情：玛丽一伙已经找到了摆脱3大准则的办。在走廊上狂奔的玛丽突然推开一间教室的门冲了进去，终于把他堵住的誓言喜出望外。可手指间夹住的几个瓶子证明他是有备而来，这几个小瓶子似乎就是他10拿9稳的武器。玛丽将它们扔出，在接触地面的一瞬间引发了巨大的爆炸，强大的爆炸威力将整个地板掀了起。这种极为不稳定的爆炸和气味，难道是液态呐
和安。这个女人太可怕了，竟然可以从实验室偷走这么珍贵的化学试剂。如果吸入了这些有毒气体，很可能导致阳痿及不孕不育。而这个歹毒的女人还不停用小刀攻击她，无论如何躲闪。在这样的环境下，誓言都处于下风。终于没有退路的她被迫用手臂挡了一刀。这下好了，小臂顿时皮开肉绽，鲜血直流。玛丽并没有停止攻击，而是直接利用左手连续进攻，招招都瞄准朴诗妍肋下肋骨处，正是德米特里将她打骨折的位置。原来这个该死的女人一直在观看全场，现在赤手空拳的自己无法战胜凶猛狠毒的玛丽，可眼前形势极为被动，稍有不慎就会遭遇杀身之祸。朴诗妍本人以创造性著称，擅长在打斗中利用身边的各种物品，加上她强大的爆发力，往往能取得出人意料的效果。谁知玛丽率先找到了机会，她用一个地球仪重击诗妍的伤口，躲闪不及抗下了这来自地球的攻击。不幸的是，伤口再次裂开，出血严重，连续不断的爆炸点燃了她的衣服。急中生智的朴诗妍将火衣一把脱下，向步步紧逼的玛丽扔去。玛丽闪身躲开。当她重新看清眼前的一切，男人已消失不见，房间里充斥着浓密的有毒气体，而早有准备的玛丽已戴好了防毒面具。暂作喘息的朴诗妍，伤口血流不止，而这一切均拜玛丽所赐。看准了伤口，重复重击，这种歹毒的战法也只有她能干得出来。如今瑞秋也不幸身陷囹圄，身受重伤。难道这一切都是因为自己参与其中，反而带来了灾祸？玛丽却在得意洋洋地跟踪着他的踪迹，而受伤男人留下的斑斑血迹令人难以忽略。对于玛丽来说，这是一场猫捉老鼠的变态游戏。这个活在传说里的男人一直被她视为眼中钉肉中刺。一般来说，为孩子们起称号都是根据特殊能力，但神父却赋予西恩最伟大的杰作如此高规格的称呼，而在那其后，更多富有才华的天才少年都没有得到这种荣耀，这样是不是太过草率了？给一个缺乏基本素质的人这样的称号。忽然，玛丽找到了诗妍的藏身之所，可男人早已离去，只是留下了一大滩血迹，地上还散落着一个订书机，这是用来干嘛的？正当玛丽思考这东西的用途时，朴诗妍早已悄无声息地站在她身后。意识到自己上当的玛丽瞬间进行先手攻击，却被诗妍用一本书轻松挡住进攻。而令人诧异的是，她用来防御的手竟然是刚才严重受伤的左手。恐怖的是，朴诗妍竟然自己用订书机将伤口缝合，这需要超人的毅力。玛丽只慌了1秒钟神，便被诗妍一拳击中。对待女人，朴诗妍向来不惜下手，因为毫无威胁的她们才是最危险，更何况是这种背信弃义的平如表。但是朴诗妍打算现在再给她一个机会，不是想要她的樱桃小嘴里的花言巧语，而是她如何能够打破死侍3大准则的秘密。和男人说话都脸红的幼态学生妹，居然第一次见面就对少年劈开大腿，还用各种下流的招式欲取其性命。只因女孩早已背叛了死侍可知，为证明自己能力不惜将昔日同僚尽杀绝。然而被称为最伟大杰作的西恩并非浪得虚名，被逼入绝境的他能否将背刺自己的女人降服？被朴诗妍擒住的玛丽心有不甘，而普所感兴趣却是如何突破死侍的3大准则。事关重大，只有用特殊手段撬开他的嘴。然而玛丽也不是什么省油的灯，她知道若太早给出答案，自己便失去价值。心下一亮，开始对准则嗤之以鼻，吐槽起来。所谓准则，不就是给那些好孩子洗脑用的吗？绕过他们再简单不过了。朴诗妍闻此精神大振，难道他真找到了突破3大准则的办法？时间拨回到10年前，一对夫妻脸上露出了惊讶而又欣喜的笑容。他们的女儿玛丽是个远近闻名的神童，不仅能够轻松写完几十本的作业，居然还顺手帮妈妈改掉了博士论文中的错误。如此聪明的小女孩，自然得到所有人的喜爱。身为高知的妈妈更是对她百般疼爱。可自那天起，一切都变。玛丽为深夜还在工作的爸妈端来了咖啡，却仅仅是在本子上瞟了一眼，就指出了她论文中的严重错误。被第 N 次挑出论文错误的她意兴阑珊，完全没有继续工作的动力。心情极差的她上楼之后狠狠地关上了房门，而爸爸却并没有把她当回事，反而和一个女人发微信发到半夜。睡醒的玛丽妈妈昏昏沉沉走进书房，却发现玛丽居然一直在等自己。她不仅更正了论文错误，而且还将昨天收集的材料进行了组织，可以说相当专业。奇怪的是，玛丽的爸爸神秘消失了一整晚，感到不安的妈妈安排玛丽暗中调查他的踪迹。2天后，一张爸爸与陌生年轻女人谈笑的照片就递到了他手中。身为谋划天才的他，甚至已经查到了他俩开房的房间号。到这时，玛丽的嘻嘻哈哈都收敛了起来，母亲的怒气值已经达到了巅峰，就算在烧咖啡，也被自己的女儿品头论足。妈妈，你是不是更年期了？那些废话看似经典，但实际上除了让自己生气一点用没有。再也无法忍耐的他狠狠地打了玛丽一个耳光。玛丽露出不可思议的害怕神情，眼前的女人从温柔体贴的妈妈突然变成了恶魔。没有人看到的是，玛丽紧紧攥起来的拳头将成就另一位顶尖杀手。因为原生家庭的缺爱，玛丽被送回到了死侍大厦。被父母认领的孩子中，她是头一个被退货，这属于无比耻辱的事情。而院长还很耐心地为她宽解，和比自己优秀的人在一起，人们都会感到不舒服。仅仅因为你是天才，就要处处看人脸色，真是不可理喻。作为死侍中谋略最为强大的潜力，玛丽的影响力不容小觑，得到了神父的指点，更是幡然醒悟。就是从那天起，他重拾信心，决心为自己证明。然而当下，他却被自己人掐着脖子，可玛丽临危不乱，不停以神父的眼光有问题来嘲讽朴诗妍。趁着他不停忙着嘴炮时，突然狠狠咬在手上。朴诗妍吃痛，准备给他的2个荷包蛋来个暴锤，却被他高高抬起的鞋底挡住，而高抬起的大腿将无内的裙底风光一览无余。原来这个骚女只是借着聊天的时间恢复体力，而这次玛丽整个人状态完全进化，眼神变为300眼，遮挡不住的杀气令人胆寒，以鱼肠匕首向诗妍猛刺。
次，超快的动作频率与之前简直判若两。朴诗妍完全无法预测他的动作，被一个简单的横扫踢倒在地。就在玛丽准备将他一击致命时，急中生智的朴诗妍用一本厚书挡住了匕首。玛丽乘胜追击将他推开，却提出了一个奇怪的问题：加入死士后，你的力量和速度都大幅提升了，不是吗？口中说着，手下可没留情，直接将一排书架压向他。想过吗？就算是从小接受了严苛的训练，一个10几岁的孩子怎么可能打得过身强力壮的成年人？是不是哪里有点不对劲？朴诗妍被他突如其来的一番言论搞得不明所以，却突然仿佛明白了些什么。然而玛丽非但会嘴炮，手上进攻一点都不含糊，且每下都瞄准了朴诗妍的伤口猛揍。这种策略令他的攻击效率倍增，朴诗妍的血条快要见底，而身后便是栅栏，退无可退。玛丽见状得意忘形，打算乘胜追击，这一记重击将手上的书本砸得稀巴烂。就当女人发表胜利感言时，朴诗妍却冷冷道：“这就是你能做到的一切了。”他抄起凳子，一下就把玛丽的平胸砸得稀巴烂，脑海中突然浮现幼时学习的双手杀人技，他果断抄起一片碎裂的尖锐玻璃，亚历山大双持杀人技。女人也认出了这失传已久的绝技，不由惊呼，却被朴诗妍以雷霆之态直接终结。回忆起神父对自己的谆谆教诲，全特么是洗脑。然而今日却被自己瞧不起的传奇杀手割断浑身经脉，只剩下闭眼等死的份。然而朴诗妍面对昔日战友却犹豫了，先饶了他这一命，就这一次。所以刚才玛丽说的打破3大准则全是屁，都是这个女人为了吸引注意力扯的谎。而在远在俄罗斯的死士大厦中，却充斥着血腥味道和尸体。有什么人已经将这里血洗并占领？就连强大到不可战胜的神父也不知死活。这个男人究竟是谁？女人细腻白嫩的一双玉腿却被狠狠地扎上了一针药剂，随后竟痛快将整个阴谋全盘托出。原来设计倾覆死士大厦的幕后黑手不是别人，正是初代死士的传奇天才诺尔。还未出场就令众人死伤惨重，就连至高无上的神父也惨遭其毒手。西恩能否击败诺尔完成自我救赎？全市大厦楼顶阴云密布，风雨欲来，2名守卫却不得不坚守在此，因为计划中的信号迟迟未来。而届时他们将把这个男孩从楼顶扔下去。这复杂的计划竟只是为了在朴诗妍面前杀死黄浩贤，但此时装睡的黄浩贤却被守卫当场发现，顿觉自己被当作傻子糊弄，令男人大为光火。而一头雾水的黄浩贤还尚未搞明白他现在的处境，但是恐惧是会让人记忆深刻，刹那间就令他回想起从学校4楼跳下的那一刻，无力恐怖的眩晕感令他一阵作，再也忍不住的他吐了一大滩，令所有守卫厌恶不已。众人纷纷叫嚷要把他现在就给推下去。可就在这时，一个小男孩的出现叫停了这一切。他有意无意的大声问道：“有人见到黄浩贤了吗？”趴在地上的浩贤如同抓住了救命稻草，可换来的却是对方的嘲讽：“我听说黄浩贤是个擅长跳楼的高手，空有一张小白脸的失败者，对吗？”嘴上毫不留情，可是尤金来到此处正是为了救出黄浩贤。侍卫们还没张开嘴问话，尤金竟以闪电般的速度穿梭，并在他们身上开了几道血口。如此精准的突袭，准确无误的把打手们的手脚筋脉挺断，就算是此刻想要逃走，也是完全是徒劳。男孩如此快的速度和准确性，绝非一般人能达到。其中一位守卫恼羞成怒，从怀里掏出了一把手枪，准备将其击毙。10余个成人面对着这位小小的孩子，却被打得落花流水。黄浩贤意识到尤金处境愈加危险，打算趁人不注意发起攻击协助。然而面对着男人黑洞洞的手枪洞口，黄浩贤懦弱的心魔再一次开始作祟。面对强敌，他吓得尿了裤子。可这一次他决心克服羸弱的自己，打手用枪将尤金逼到了墙角。这下他无处可逃了。只听得砰的一声，尤金的脚中弹喷射出一道鲜血。这名枪手也并非泛泛之辈，曾获得过亚运会射击银牌，千钧一发时，一向懦弱的黄浩贤居然突然起身冲向枪手，将其扑倒。连吃女人奶都费劲的他，却学泰森咬下了打手的猪耳朵。而黄浩贤却无法制服男人，眼看就要被直接近距离枪决，及时赶到的尤金一个大脚，直接给这男人的脑袋踢得血浆四溅，当场丧命。经历了血战获胜的他们，终于获得了彼此的认可。而大厦窗外淅沥沥下起小雨，刚刚苏醒的玛丽感到浑身累得要死，好似被臭男人把玩过了一样。当他看清面前的这个女人是谁后，他心底不免有些真的恐惧。而西恩那个鬼头却找个借口在后面殿后，谁不知道他最喜欢的就是杀戮。瑞秋此时在无意中拿起了尤金落下的一个小盒子，而此时的瑞秋正在全力搜索黄妈和浩贤被藏匿的位置。与此同时，瑞秋居然很随意的在玛丽大腿上注射了一根针剂，这种针剂有强制令人说出实话的功效，同时也伴随着大幅增加性欲。瑞秋于是开始逼问他为何背后计划这场阴谋，目标竟然是毁掉整座死士大厦，杀掉所有成员，而幕后主使竟然是诺尔。听到这个名字，瑞秋的脸上顿时冷汗直流。你是说那个诺尔现在还活着？看出瑞秋非常忌惮这个名字，玛丽愈发得意。听说他在你额头留下了一道伤疤，连走之前都没来得及和你道歉。原来诺尔才是整个死士历史中最伟大的那个天才。瑞秋已经被令人震惊的真相惊呆了。那个男人如果还活着的话，这里所有人都不会有胜算。疯狂奔跑的朴诗妍突然脚步停了下，这里不就是黄浩贤的班级吗？突然他发现一个人伏在课桌上不省人事，好像是黄妈。不论他怎么大呼小叫或者疯狂拍门，黄妈依然毫无动静，看起来可能已遭不测。当他拉开房门的一刹那，眼前忽然浮现黄妈那张愤怒到流泪的，或许真的像瑞秋说的那一切的灾厄起源，带来无尽的祸端源头并不是别人，竟然就是朴诗妍他自己。正在他意志消沉垂头丧气时，突然被赶到的尤金叫住，且看出了他心情低落。朴诗妍虽惊讶于他的毫发无伤，可更惊讶却是跟在他身后的黄浩贤。对于死士的人来说，他是西恩，而对于黄浩
浩贤来说，他还是那个玩世不恭的朴诗妍。虽然蓬头垢面的他滑稽的像只猴子，可他却也是为了救黄浩贤不惜一切代价除掉那些坏蛋的。然而黄浩贤并没有所谓的感激，俄罗斯雇佣兵、黑社会财阀，什么死事跟我有什么关系？到头来引来这一切不幸，不就是你本人吗？朴诗妍闻言低头吞吞吐吐，半晌放不出个屁。眼尖的尤金突然看到了趴在课桌上的黄妈，大喊一声，赶忙向屋子里冲过去。怀着内疚情绪的朴诗妍本来想前去帮忙，敏锐的第六感却忽然刺激了他的神经，在昏暗的走廊深处，似乎隐藏着什么人在冷笑。这时黄浩贤已经扑在黄妈身上，却怎么也无法叫醒她，而诗妍却一反常态的命令尤金替他护送二人到停车场，在那里接应的瑞秋会带他们到安全的地方。眼下他并无法分心照顾黄氏母子，只能深深道歉后安排尤金带着他们撤退到安全区。此时的道歉显得那么苍白无力，以一个人的力量谁都保护不了。眼下之际，只有先行撤出大厦，由朴诗妍一人负责击败所有敌人。黄浩贤临行时希望诗妍在事后给他整件事情一个合理的解释。面对着三人蹒跚离去的背影，朴诗妍喃喃道：“我一定会给你一个解释的。”随即嗓音突然升高，对着走廊尽头高声道：“别躲，出来吧，混蛋！”自幽暗的走廊深处突然传来一阵轻笑声，而后悠悠地浮现出一个人的轮廓。朴诗妍目光如炬，如临大敌，来人神态轻松，一眼就认出了朴诗妍就是传说中的西恩。来人早已听过西恩的鼎鼎大名，本来以为他是个面相凶恶的人，没想到却是个金毛小非主流。来人名叫张显，可他的真实身份却令人惊掉下。男孩怎么也想不到，号称死世第一传奇天才的他，竟然被眼前的小白脸对脸输出打成猪头，而与自己玩暧昧的纯欲学妹，居然也加入敌对阵营出卖战友。而这两个阵营的冲突，竟然是一个天衣无缝的完美计。真正的幕后黑手早已突袭死世总部刺杀神父。然而此人的出现能否拯救即将倾覆的死世大厦？雪夜的西伯利亚，狂风呼啸，这里是赤足总部的所在。这座守卫森严的别墅，又被当地人称为熊穴。男人张开满是伤疤的嘴，灌下一口烈性伏特加，慵懒地质问道：“你们来这里干嘛？该不会是和我祈祷吧？”此人并非善茬，正是赤足组织首席军师克索洛夫。而坐在他对面的人名叫文森特，是来自死世的使者。近期由于远在韩国的冲突，两大组织的关系非常紧张。可克索洛夫对于他们的怨言完全不当回事。赤足成员只是接到了韩国客户的任务，需要以武力保护客户，而在任务中产生的冲突，并不代表针对任何组织。虽然口口声声说不希望与死世冲突，可他们却派出了组织内排名第2的德米特里出战，这可不是什么巧合了吧？甚至还加派了组织头号打手，人送外号赤西的梅德韦杰夫。格斗导师正想辩解，却被一人拦下：“你这臭小啰里啰嗦搞些什么？”欺人太甚！男人摘下眼镜正要发作，却被一条条微不可见的细丝割破了皮肤。这些细线可不是什么蜘蛛丝，而是杀人夺命的利器。无数的好孩子们已经悄无声息地埋伏在了这座建筑，只要一声令下，他们可以做掉这里所有人。克索洛夫迅速抽出口袋中的手枪，一个男孩却毫无声息地跳到了他的身边，却并没有攻击他，而是径直走了下来。文森特对于他的举动也很是费解。然而男孩却带来了极为炸裂的消息：神父和留守在死世大厦的所有人刚刚都失去了联系，他们还不知道那里已经血流成河。而大喊大叫的克索洛夫毫不知情，属下却向他汇报了一个令人震惊的消息：氏族的老板一哥也已经遭遇不测。清晨第一缕阳光照进死气沉沉的大厦，陌生男人迈着骚气的步伐向朴诗妍走。听过你传奇的名头，可当面见到本人却不过如此吗？朴诗妍的确不认识眼前的男人，却不由得从心底升上一股寒意。来人名叫张显，外表清秀，相貌堂堂，这个名字完全陌生。眼前的男人似乎与刚才杀气腾腾的气场完全不挨着，可刚一见面就送了他一个高扫踢，这出乎意料的一脚直接泰山压顶把朴诗妍砸住。虽然他快速用双手架住，却被巨大的力量震得虎口发麻。娃娃脸的男人似乎很惊讶，这一脚没将他一次踢死。朴诗妍并不啰嗦，前手刺拳先尝尝咸淡，却被男人轻松抓住手腕，顺势来了个过肩摔。张贤听闻诗妍传奇名号已久，特来试试身手，可没想到他如此不堪一击，完全无力还手，甚至还没达到他叔叔的水平，更是失望透顶的奉劝他还是乖乖受死吧。朴诗妍并没有完全听懂他说的话，但这并不重要。什么叔叔？你突然就冒了出来踢了我一顿，既然你说我是所谓的死世传奇人物，就让你看看我和你所谓的叔叔究竟有什么差别吧。朴诗妍抓住男人领口，蓄力直接将他扔出窗外，巨大的冲击力将坚硬的钢化玻璃都击碎了。朴诗妍却被眼前景象大吃一惊，张贤并没有掉下去，而是用单手强撑着稳稳坐住，而这下他被彻底激怒，你们这些好孩子，下手怪狠。话音未落，他便用手掌直撑住朴诗妍的脸，发力狠狠向后砸去，简直想把他种在墙里。本来诺尔命令张贤来带他回去，谁知道杀到兴起，张贤差点把他弄死，而另一边的两个女却仍在对峙。玛丽居然还劝说瑞秋加入他们，以瑞秋的暴脾气当然不会同意，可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那个男人，氏族第1号人物世袭梅德韦杰夫已经在到韩国的飞机上，正在玛丽在畅想未来时，对讲里传来的声音令他大惊失色。氏族现在已经没有老大，他的飞机刚刚在空中爆炸，目前应该已经掉在地中海里喂鱼了。而玛丽的神情瞬间像被泼了一桶冰水，而那个声音却是瑞秋所在熟悉不过的，此人正是诺尔，前死世成员。志得意满的他尽情秀着优越感，而现在他正在用神父的绝密线路通话，当然以后可能神父再也用不了，他已经被割成了一个血葫芦。玛丽愤怒疯狂地质问他为
为何要伤害神父。电话那边的男人故作不好意思地说，很明显我说谎，不好意思，我一开始的目标就是摧毁死士，自然也得搞定你们的头目呀。而这一切却全拜玛丽所赐，他设计了一个天衣无缝的绝密计谋，首先挑起死士与赤足组织的冲突，导致吸引了大量兵力前往赤足总部行动，然后实施斩首行动，干掉两边组织头目，这样两家都联系不上组织老大，势必慌乱无序，甚至发展到最后刀兵相向来一场火并。正如男人所料，战争的余烬就要被点燃，一位站在俄罗斯之巅的人却阻止了这一切。你们忘记亚历山大家的教诲了，绝不允许自相残杀。面对此人到来，饶是克索洛夫也不得不恭恭敬敬。亚历山大·索菲亚，俄罗斯的战争英雄，最重要，这家伙竟然是一位女士。昨天还在以命相拼的顶级杀手，如今却成为了并肩作战的亲历战友。只因两大组织的领导人已神秘失踪，幕后黑手诺尔趁机血洗死士大神，而西恩本应具有的能力却被锁定限制，甚至被诺尔侄子地震。在死士与赤足诸人生死存亡之际，这个站在俄罗斯之巅的女人是否能扭转乾坤？突然出现的彪形大汉让剑拔弩张的两人突然停下，这不是活生生的索菲亚吗？真特么是活久见一头雾水的文森特表示，并不是死士们叫他来，而这座山一样的壮女更是缓缓道：“老娘可不是随便谁都能请得动。”强大的气场令这个两个败家子乖乖闭上了嘴，不是不想走，是被吓得两条腿麻了，跑都跑不了。这就是亚历山大·索菲亚，既男又女的超强战士，却始终保持中立，来此却只为调停两家纠纷，避免正面冲突。而现在的情形并不仅仅是两家组织的战争而已，这一切的背后黑手却另有其人。曾经被死侍奉为神明的传奇诺再现江湖。凌晨时分，国立初中教学楼中战斗继续，实力不济的朴诗妍被张贤死死按在墙上，而男人今天的目的是带走这个黄毛。朴诗妍并不愿意听他逼逼，一口咬在了他的手上。如此不讲德的作风令张贤大骂臭，不得不放手，而手上缠的布条却不翼而飞，原来是被朴诗妍一口咬掉，味道酸臭棘手，不由得大呼令人作呕。愤怒的张贤大骂道：“快把我的袜子还给我！”我有脚气。闻言，朴诗妍又是一阵作，顺势下蹲躲过前手之拳，生怕脸上的脚气的他赶紧把袜子扔回去。两人正恶心的不行，准备拼命时，张贤却突然接到了来自诺尔电话。电话那边的诺尔已经将死士大厦所有活人变成了死。然而诺尔本意却并没有要张贤动手，仅仅是要他来看一下传说中的西恩是否有那么强。假如张贤一不小心把西恩给宰，那么诺尔的计划就被打乱。可张贤表示，这个家伙与传说中的完全不同，不仅战力很弱，而且身上埋太太还有味儿，头发还乱糟糟贼磕碜。诺尔大吃一惊，按照情报来看，西恩并不应该如此差劲，难道这个家伙目前是没有父母的状态？这样的情景令张贤感到头疼。以朴诗妍这种菜鸡状态完全不够看，难道说自己还需要再测试一下他的能力？正在他思考如何处理这个废物时，一只沙包大的拳头却砸上了他的帅。突然出现的朴诗妍一记重拳将他闷倒在地，这是张贤今年第一次被人打到，而眼前这个家伙速度快得令人无法置信。紧接着的一记劈腿更是威力十足，张贤凭借本能抬起头，恰好躲过这一击。而朴诗妍这一脚力量大到不可思议，竟然将地面震得粉碎，就连他自己都感到难以置信。刚才那一瞬间究竟是什么？而张贤却仿佛捕捉到了什么，嬉笑道：“原来这才是你的真实实力。”西恩张贤一改对诗妍的负面评价，反而对诺尔大家吹嘘起他来。可这么一折腾，天也逐渐要破晓。眼下诺尔并不打算带走西恩，因为他目前处于锁定状态，战斗力可能还达不到巅峰的1%，真正的好戏这才要慢慢开始。尤金突然从走廊窜了出，忙不迭地将死士大厦发生的变故一五一十地告诉诗妍。可想起张贤的两人再抬头望去，走廊中早已空无一人，这下可糟糕了。张贤可是极为强劲的敌人。朴诗妍赶忙向尤金解释事情的来龙去脉，可他话还没说到一半，眼前一黑，居然身体向前倾倒，身体像失去了平衡的沙袋，瘫软下来倒在地上。在失去意识之前，口中还喃喃地嘀咕着张贤的名字。这个男人所掌握的消息很可能改变整个世界。1个月后，由于白虎事业中心处理善后事宜，所以学校也临时关闭，而所造成的影响当然不仅在这里。约瑟夫的父亲权炳宇作为案件主犯被抓捕，约瑟夫本人被检方指控为校霸，而黄妈由于惊吓过度无法正常工作，只得暂时把店铺关闭。朴诗妍想进店里看，于是把卷帘门抬了起来，谁知却被一把枪抵住了脑袋。眼前的男人居然是被自己干掉的德米特。然而这个家伙并没有敌意，而是放下枪让他赶紧进来。不仅仅是他，玛丽、棒球男等人都在此等候多时。谁能想到这屋里的人1个月前还在自相残杀？对于不老实的玛丽，大家还是给他戴上了银手镯。对于赤足来说，他们不但损失了金主，最重要的是赤足的一把手伊戈尔也在空难中遇害，所以他绝对不会放过策划这一系列惨剧的诺尔。而死士这边，由于最高领袖神父被诺尔所绑架，理应与赤足同仇敌忾，要不是与赤足缠斗如此激烈，也不会轻易被人端了老巢。这个戴眼镜的天天给诺尔出谋划策，当然难辞其咎。说着说着，众人眼看又要打了起来，尤金及时站出来表示，大家应齐心合力对付诺尔，不要内讧。经过劝说工作，根据玛丽供述的信息来看，死士组织的首领目前已经被绑架，而孤儿院的大部分兵力已经被干掉。而赤足这边更惨，首领应当是已经挂了，除非谁会在空难中幸存。而眼下曾互相厮杀的两组人马能放下成见聚在一起，必然已认定了一个相同的敌人，那就是诺尔。既然如此，朴诗妍建议不如成立一个临时组织，以便打击诺尔。赤足的2个
家伙虽然不屑，但目前的形势也别无他。然而起名字却是个大问题，两边都是成名的组织，如何权衡呢？有了，赤足和死士联盟，假如都取首字母的话，便是 BAD， 那么就叫坏小子联盟吧。而这个联盟的目标只有一个，便是杀掉诺尔那个狗娘养。男孩这辈子最幸福的事，就是被亲爹打断了38根肋，丢到雨夜里遭雷劈了3天3夜。然而这次他却因缘际会成为了传奇杀手，更是突破了死士组织的3大准则的桎梏，因此遭到称霸黑道的各方势力哄抢。谁率先得到杀手肖恩的所有权，就等于掌握了一统韩国黑道的钥匙。以坏孩子为名的临时组织宣告成立，唯一目标是干掉诺尔。对于是否加入，氏族两位却持有不同看法。德米特里加入的理由不仅仅是附和，而是看到这1个月中西恩的成长令他大为震撼。而平日里小嘴不停的瑞秋却一改往日模样，性感撩人的他此刻却显得心事重重。回想到1个月前，由于晕厥还在医院治疗的西恩，由瑞秋自己全程贴身陪护，可是这家伙还是经常昏睡，看起来身体已经超负荷。而文森特这边已经回到了死士总部，带领孩子们收拾残局。虽然他们和索菲亚相遇后立刻便返回了总部，可诺尔那个家伙早已经带着神父大人逃跑。比这更可怕的消息是，诺尔还带走了一份全部孩子们的名单。这种情况就是神父大人一直最为担心的。一旦诺尔拥有了这份名单，他可以追回所有曾经被卖掉的孩子，因此不惜杀掉阻碍他的每一个人。于是文森特紧急启动备用名单，增派人手确定所有买家位置。可是很明显，以现有死士的战斗人员数量，根本不可能去保护全部的买家。这前提还的是求助赤足那些臭狗熊的情况下，最多能保护1/3的客户。好在就算是他干掉了全部买家，也不意味着控制权就一定转移到诺尔身上。可之前玛丽说过，我们已经找到了突破3大准则束缚的办法，也许诺尔真的有办法转移孩子们的控制权。这也是神父大人一直以来最为担心的事情。当孩子们失控了，结果是极为可怕的。这也是瑞秋遇到西恩第一件事，就是测试他是否还在3大准则管控之下。然而有一件事情他们一直在瞒着西恩，他本人并不在好孩子的范围之内。换句话说，他完全没有必要遵守3大准则，只不过自我意识仍旧把自己归为好孩子的一员。然而一旦诺尔抓住这点，立刻策反西恩，那么后果是不堪设想。然而睡梦中的西恩意识早已回到了10年前的那个雨夜，一位气质高贵的贵妇走下豪车，嘴里却对后面没下车的小孩叫骂。而他大老远冒雨赶过来的目的很明确，就是把这个顽劣成性的孩子送到孤儿院。而这个金发小男孩正是西恩。可神父表示这里只是收养迷途羔羊的地方，怎么能够接收还有父母的孩子？女人大为光，并直接将男孩推倒在地，直言道找给孤儿院钱都可以，但是今天必须把这个调皮捣蛋的孩子留在这里。突然惊醒的西恩眼角还带着泪水，环顾四周却发现自己居然身处一座医院。随着脑海的记忆碎片慢慢重组，西恩逐渐拼凑出了事情的来龙去脉。然而回想起张贤令人胆寒的那张脸，西恩突然想起他曾扬言要杀死自己的监护人黄妈。于是西恩连针都没拔，直接跳出医院，冲进了雨夜的黑暗之中。在黄妈家那个熟悉的公寓楼中，他拼命地按着电梯开关，可电梯却迟迟不动。西恩只得用腿一步步走上楼，一边走一边骂。走到5楼一看，居然有一把剑不偏不倚插在电梯门中间。西恩正在咒骂，身后却传来一个欣喜若狂的声音：你可算是来，西恩，你让我等得好苦啊。然而西恩并不认识这张脸，诺尔对于他的反应也倍感吃惊，上前假惺惺地握住了西恩的手，并肉麻地表示自己一直以来的梦想就是拥有西恩。但最令人震惊的是，此人行动如此迅捷，令人猝不及防。没想到他张口第一句话就是为了得到我将会杀掉那个老女人。话音未落，西恩一个大嘴巴子就向他抽去。听到他的嗓音，西恩早已认出眼前的男人正是之前通话的诺尔。可接下来他说的话却令西恩摸不到头脑。你还在自己私下选择父母，来伪装自己是好孩子的其中一员吗？接下来轮到西恩摸不到头脑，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诺尔缓缓地从门中抽出剑，冷笑着道：你本来就是这样的人呀。随着他难以置信的急速挥剑，西恩只得躲避锋芒。原来从进入孤儿院的一开始，西恩就并不是和大家一样的好孩子。记忆的齿轮再次转动，将西恩带回了那个不愿想起的雨夜。那个被自己称作妈妈的女，却将西恩一把推倒在雨地。他只是个7、8岁的小孩，能犯下什么错呢？就算是偷拍妈妈换内衣内裤，或者是宰了家里令人厌烦总汪汪叫的狗，这也没什么大不了的吧。死一般的几分钟寂静后，女人大喊道：他是个恶魔，我再也不想看见他了。眼见对方已经崩溃，神父只得一口应允，接过西恩的抚养权。从踏入孤儿院的这一天起，西恩就与其他人并不相同，这一切诺尔都看在眼里。明明没有接受过好孩子们的洗脑教育，为何还偏偏要伪装成一个听话的孩子？因此还特地自己跑去挑选所谓的父母。因此诺尔将杀死他所挑选的每一位父母，直到西恩乖乖跟着他走。霎时间，西恩回想起被妈妈抛弃的那个瞬间，心下不由一动，手握住诺尔的长剑，另一只手握拳将剑身击得粉碎，随即抓住碎片以超快的速度刺向诺尔的脸。诺尔却喜出望外，就是这才是真正的西恩，你从来就不是一个好孩子成员。谁不爱生来就拥有绝世战力的天才？可男人却一心想要杀死他，只因这个尚未解开封印的黄毛小，一旦被人利用，将变为嗜血的杀人机器。然而这个长着胡子女人的出现，降令他们两个的命运翻天覆地。寻常的夜晚，死士大厦又一次灯火通明，科兹洛夫仿佛找到了什么珍宝，兴奋得满脸通红。毕竟这酒窖里储存的酒都是神父收藏的稀世珍宝。可一人观察他的行为已久，怒斥他手不干净，喜欢拿人家东西。此人正是文森特，直言不应该让这帮臭熊来死士大厦作恶。科兹洛夫没有理会他，而是表示到眼下最
重要的事情是找出所有曾购买孩子们的客户，并安排贴身护卫自保赤足雇佣兵。在他的安排下，也加派了人手守护园区，同时也兼顾保证客户的安全。毕竟羊毛出在羊身上。文森特默默赞叹，不愧是赤足佣兵团最伟大的战略家，这个看起来玩世不恭的男人，想不到竟如此心思缜密。这些酒乃是神父大人数十年最珍爱之物，要不是眼下死士组织乱作一团，他俩可能这辈子都没机会喝到。刚才还扭扭捏捏，转瞬间就3瓶下肚，两人立刻称兄道弟起，直言要战略合作。科兹洛夫借着酒劲，向文森特提出一个自己好奇已久的问题：死士是如何将这些孩子们洗脑，来遵循所谓的3大准则的？要不是喝了这么多马尿，文森特断然不会告诉他一个字，可吃人手短，拿人嘴短。文森特缓缓道来，由于来到孤儿院的孩子们大多是被遗弃，而他们因此有强烈被认同的渴望。利用这一点，院长假称孩子们是因为不够强大而被遗弃的，因此每个人必须拼尽全力获得家族的认可，不然就会被再次丢弃。如此不可思议的原理令科索洛夫大跌眼镜，而更令人想不到的是，最初给予他们这个灵感，竟然是那个雨夜里被母亲扔到地上的西恩。而真实的西恩并非所谓好孩子的一员，自然也无需遵守任何规则。随着两个近身搏斗越来越激烈，诺尔发现他的力量逐渐恢复。西恩一直在琢磨着诺尔所说的，难道自己真的无法成为好孩子吗？无论是在雨林里被母亲遗弃，还是黄妈的那一记耳光，无疑都狠狠地给自己上了一课。也许西恩真的无法做好一个令人满意的孩子，那么假如我杀掉威胁母亲的你，也许就可以成为好孩子了吧。诺尔对他偏执的愿望无话可说，默默举起了手中的剑。要不是这些孩子偏执的愿景，绝对不会出现死士这样一个利用孩子犯罪的组织，而这一切的罪魁祸首毫无疑问就是西恩本。然而就在两人激斗之时，西恩用碎剑快速突刺，准确地将诺尔的右眼刺下。然而这家伙真是条硬汉，愣是闭着眼睛挡下了肖恩的连续后手，还有空张嘴嘲讽：怎么了？你的能耐都用完了？随后光速挥剑将肖恩手中的断剑击飞。面对诺尔突然爆发的连续进攻，失去了武器的西恩只得躲闪。再次拿到断剑的他近身对诺尔展开了致命攻击，锋利的剑芒甚至削掉了大衣的领口。杀的兴起，西恩拿起了放在一旁的花盆向对方扔去。就在诺尔用剑将花盘砍碎的刹那，尘土飞扬。而在这尘土掩护之间，西恩手持利刃竟逼近面门。就在诺尔不得已打飞断剑的瞬间，西恩却已抓住了他的手臂，面前毫无遮挡，汇集全身力气命中了这一击蓄力之拳。诺尔却奇迹般的用左手接过了剑，接着继续以挥砍逼退了诺尔的进攻。这把剑实在是烦人，打乱我的进攻节奏。眼下当务之急是除掉他的武器，否则以诺尔的身手，断无取胜可能。只见西恩单手握拳，却悄悄将中指突出，瞄准的却不是诺尔，而是他手中的剑。只听一声脆响，那本已断作2截的剑竟被他打得粉碎。而这个骚操作完全出乎诺尔意料，可这种程度的话，远远还不够砍。诺尔连手都没动，仅仅是提了一下膝盖，就正中了西恩的下。可西恩的抗击打能力也是一绝，毫无硬直的他顺势飞起，一脚踢往其头部。可格挡下这脚的诺尔早已单手抽出了匕首。然而之所以西恩陷入如此苦斗，这2个醉鬼也要负责任。之所以他们没有为他单独安排护卫，不是因为西恩不重要，而是完全没有那个必要。这2个人你来我往，完全分不出高下，还制造了很多噪音。屋里的人被吵得睡不着，探出头来，居然是亚历山大·索菲亚。这是唯一一个连诺尔见了都要发抖的人物，而他近一时期的所作所为也被圈内人深恶痛绝。西恩与索菲亚也有10年未见，可没想到当下的形象居然像个要饭的精神病。不过这一切都无关紧要，眼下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先处理那个挑拨离间的捣蛋。只见索菲亚庞大的身躯突然启动，不及诺尔反应，便把他单手抓住脱离地面，随后远远地扔向走廊尽头。强大的冲击波竟然将玻璃全部震碎，这未免也太轻松了吧。肖恩惊得目瞪口呆，没想到这小子这么轻，直接扔没影了，气化了吗？看来这货已经顺着窗户逃跑。不过这都没有关系，索菲亚是为了西恩而来，当初完成培训后，为了防止西恩杀孽太重，索菲亚亲手为他设下了能力限制，现在是解除封印的事。男孩只是微微动了动手指，竟把重达3-6亿的女人弹得小鹿乱死。只因男孩竟是闻名整个欧洲的顶级杀手，从未有人活着从他手中逃脱。而这位天赋异禀的孩子却远没有到达应有水准。曾为他战斗能力设下战力限制的女，将亲手解开束缚西恩的全部封印。来自索菲亚的地狱特训即将开始，他像抱小鸡子一样把西恩随便抱起。而由于所有的成员信息被泄露，导致全部客户都被诺尔盯上，随时随地有生命危险。而索菲亚已将黄妈及时转移到安全处。西恩没有想到自己选择的父母对他们来说却是一场灾难。然而他现在不必理会这些，接下来的地狱级别特训将是一场死或生的考验。1个月之后，身心备受摧残的他终于被接走。你能想象小弟绑着 TNT 炸药做深蹲，一旦坚持不住，下半辈子只能当太监了。德米特里没想到这个女人居然真如传说般的疯狂，现在就连提到亚历山大家族这几个字都会让下破胆的西恩瞬间抓狂。然而这1个月的罪并不是白受了，现在若是想和他来一场单挑的话，绝对不会像之前那样势均力敌了。车子很快就行驶到西恩的学校，可德米特里不知为何他执意一定要回到学校，毕竟敌人一直在
盯着他，时刻会有威胁。谁知西恩当时便作呕，你个大男人居然关心起我来，真是令肉麻。虽然但是，不过西恩已经是学校的名人，不再是当初的那个朴诗妍了。这刚一落地，旁边的同学们就开始蛐蛐，而德米特里也不知道犯了什么病，居然忧郁了起来。果然这些帮派里的人没一个正常的。阳光照射在一个破败陈旧的车库中，晃的一个男人举起了手掌遮挡，不是别人，正是被索菲亚扔出窗户的诺尔。一个声音却远远的飘过来，听起来很讨厌，你住在这破地，不怕得性病？可这个男人却令张贤苦苦等待了1个月，他有太多的问题想问。这里有些新的陈设，可是想要使用里面的东西，还是需要借助一些外力，比如说这个自动贩售机，必须用剪刀捅它。毕竟张贤干惯了小偷小摸的嘛。两人马上坐在了一对诚实座椅上，据说只要坐在上面的人就没办法说。而张贤早已被无数的问题困扰了1个月，这一段时间以来，诺尔一直在寻找那个人，而这件事的前提是必须把西恩降服收归己有。然而张贤对此事并不认同，甚至说是嗤之以鼻，甚至直言假如再说谎话就威胁杀掉诺尔。这下诺尔慌了，连连保证自己没有骗他。谁知道本来因出众身手被自己所利用的张贤，如果是这样多疑和不可控，那就不如现在把他干掉。可张贤早已看穿了他的小九九，并直言请他拔剑。这个墙头草立刻怂，连忙打哈哈掩饰尴尬，更是突然邀请张贤去一个有趣的地方。踏进这个熟悉的教室，西恩却无比的陌生，可关于他的那些绯闻故事却仍旧在同学们口中流传。听到这些刺耳的话，他也只能叹口气。而这其实是他与玛丽定下的计谋。为了重返学校，他甚至拿出了珍藏已久的绝密证据威胁校长。这个老登居然私下拍了女仆制服自拍照，变态的行径令人抓狂。西恩又想吐。这时候班级里的混混头子来挑事，虽然刚回来复学的西恩并不想惹是生非，可班霸并不想听他避避，直言外面见。几人来到了学校停车场，原来他们对之前流出的照片非常不满。一个狗腿子率先发难，从背后偷袭西恩，可西恩只是神不知鬼不觉地弹了一下中指，便重重地击中了他的下。这一下看似威力不大，却令男人痛苦倒地无法站起。而面对这些曾经的朋友，西恩已经手下留情了。回想起索菲亚曾一针见血地指出，限制西恩的就是脑海中对于3大准则的执念。虽然他的大脑已经意识到这一，可身体还是不由自主地服从准则。既然身体由于准则限制只能用一部分力量，那么干脆增加力量的上限不就行了？就像现在，他不费吹灰之力就把几个混混全部撂倒。仅存的混混连忙抄起一旁的拖布杆，直言要给西恩擦擦脸蛋。可他话都没有说完，西恩已经闪现到眼前，更是一脚就把拖布杆踹了个粉碎。男人惊讶的合不拢嘴，西恩却并没有赶尽杀绝，而是轻描淡写的说道：上课铃响，进屋写作业去。这个男人未免也太洒脱了。无聊的语文课很快结束，西恩脑海中还回味着和索菲亚训练的过程，真没想到随意的一击就有如此强的效果。可这时候有一个陌生学生来到了班级，看到西恩就两眼放光。此时他还沉浸在幻想中，如果没有准则的限制，自己一定可以轻松打败诺尔。突然，一只臭烘烘的皮鞋踩在了他的头上，突如其来的一脚将他踹飞在地。然而西恩的反应极快，甚至没有一点慌张，极大的进步令对方刮目相看。来者不是别人，正是之前痛打他的张贤。难道说你小子已经不是好孩子的一员？堂堂死士联盟的第一杀手，竟被一个转校揍得鼻青脸肿。抱着他一起跳楼欲同归于尽，只因西恩动了黑帮大佬诺尔的女，因此遭到杀手暴力。然而风情万种的瑞秋仅仅利用了自己黑丝美腿，就熏得身手不凡的刺客倒头大睡。就在刚刚，西恩决定以自己作为诱饵吸引诺尔出现，毕竟敌在暗处我在明，只要让他们主动来找自己就好。但是令他有些意外的是，瑞秋居然破天荒地换上了一身职业套装，一双笔直的黑丝美腿干净利落，还精心地涂上了颜色诱人的唇膏。他不能让朴诗妍独自踏入敌人陷阱，毕竟他老人家可是死士中最重要的财产，不容有半点闪失。可瑞秋始终搞不懂的是，西恩为何总想杀掉诺尔？毕竟西恩已不受3大准则的限制，没有任何人可以强迫他做事情。难道他把那个老女人真的当成了母亲？然而不管瑞秋怎么苦口婆心的劝说，内心复杂的西恩还是义无反顾地踏上了学校的路。即便是在记忆最深处，西恩也无法记起被父母抛弃时候的样子。就算是2天与诺尔的一番血战，也很难回忆起来当时的情节。这就是说，西恩所有这些胜仗都是在完全不懂得力量的情况下拼出来。这也就是为何西恩一直无法很好的控制自己的力量。瑞秋说的非常对，西恩既不受制于皇妈，也不属于这个家庭，甚至和黄浩贤连朋友都不是。可是假如真的抛开束缚乖孩子们的3大准，西恩会将所有伤害这个家庭的人撕成碎片。很快西恩的诱饵作用便生效，屁股还没坐热的他被一脚踹飞，来者正是打扮的人模狗样的张贤。殊不知西恩等待这一刻已经太久，刚被西恩胖揍一顿的校霸一瘸一拐走过班级门口，却被人一脚连人带门板踢倒在地面上。然而这正中圈套，西恩单手狠狠地抓住他的脚，然后全身发力将张贤狠狠地向窗户那里扔了过去。张贤用尽全身解数才在窗户边缘停下身体。西恩进步如此之快，真是令人咋舌。可他脚下并不迟疑，趁着西恩落足为温一个顶膝。然而西恩考虑到周围人实在是太多，一旦出手那便很容易露馅。眼下张贤一拳又一拳打过，
令他有些应接不暇。于是西恩略施小计，便抓住了张贤的手腕，顺势一个过肩摔，将他狠狠地摔倒在地，然后像踢足球那样将张贤踢出好几十米。好在张贤有极大的身体控制能力，一个刹车姿态便稳稳落地。可抬起头来的张贤却被一个声音所吸引：我可不希望第一天开学就被同学们欺负。来者正是西恩，而刚才他们闹出的大动静也成功的把班级的大门给碰倒。当瑞秋赶到时，他俩的争斗早已经结束。得知西恩去向，伪装成老师的瑞秋劝说大家快跑到教室里避一避。张贤已经看出来，此刻的西恩可以说今非昔比，这样的话张贤便不再留手，而是要全力以赴。可打斗却仍在继续，西恩一把抓住了男人的脖领，接下来他按着张贤的头狠狠砸向地面。略占上风的西恩却只是想从他口中问出诺尔在何处，可张贤是出了名的忠心耿耿，绝无可能出卖诺尔，反身便是一个托马斯飞腿，便踢到了西恩的菊花。既然你如此执着，我也陪你玩到底吧。说时迟那时快，嗜血的张贤再一次不顾一切的冲了过来，却被西恩一个大笔都给玩废了。哪知这货伸手了得，一个鲤鱼打挺起身，双脚悬空，用力飞踹在西恩心窝，将他狠狠踢进了男厕所。本来任务的唯一目标就是保证西恩活着，可看眼下这种情况，如果无法制服西恩，张贤可能不得不杀死他。张贤正得意洋洋的却劝降时，一道犀利的白光射出，割伤了他的脸颊。张贤大吃一惊，急忙向后跃去，只见西恩手持一柄铁铲支撑着身体站了起来，整个人却充满着杀气。怎么回事？他的气场和刚才完全不一样。说时迟那时快，西恩用锋利的铁锹肩步向他冲过去。既然不能杀他，那么权宜之计只能是尽可能的躲闪，毕竟西恩武艺高强，张贤一时也没有找到什么破绽。可就在西恩转身进攻的空隙，张贤以极快的速度冲到他身后，一拳命中他的脖颈。此时教室的房门却传来了一阵敲门声，谁在哪里？看来他们制造了太大的噪音。张贤想要借这个机会暂停打斗，可手拿武器的金秀赫并不打算放过他，而是招招致命持续进攻。张贤却出人意料的一把搂住了西恩，就好像两人是基了。可他的目标却并不是菊花，而是20层楼的窗户。西恩被他搞懵了，不知他这样做有何意义。下一秒，两个搂在一起的男人竟然出现在窗外的半空中，这个疯子竟然想和他同归于尽吗？想起来当年黄浩贤从楼上跳下去的那一幕，西恩知道这一下若是摔到地上必死无疑。他急中生智，用铁锹狠狠插入楼体，力求减速。这一招果然有效，在两人重力作用下，那铁锹在大楼上划出了一道深深的刻痕，而下降的速度也明显减慢。饶是这样，两人仍是轰的一声重重砸在地上。好在由于冲击力大大减少，两个人并没有受到太大的伤害，而英俊潇洒的西恩竟安然无恙地站在那。张贤的腿被断掉的握把贯穿，留下一个恐怖的血洞。突然，一个女人的声音响起，两人不约而同地回过了头，只见一位身着性感的女士急匆匆地赶到现场，询问着两人是否安全。西恩的头却突然奇怪地剧痛起，正如每次一样，一到关键时刻就失忆。女老师对张贤触目惊心的伤口担心不已，令他立刻听话处理。张贤还是第一次被女人这么关心，精神有些涣散。女人出其不意地竟在他手腕上注射了一针。当张贤想起质疑的时候，为时已晚。这针可以麻醉大象的镇静剂立刻令他晕厥过去，场面瞬间被控制住。两个活蹦乱跳的家伙失去了战斗力。女人此刻突然露出了神秘而诱惑的笑容，她自然不是什么女老师，正是易容后的瑞秋。张贤被抓住，接下来他面临的是地狱般的拷问。男孩只不过是做了一场春梦，竟被杀手一剑贯穿了胸膛，可他却在5秒后奇迹般的恢复如初，还进化为令人胆寒的野兽小孩。只因刚刚和他欢好的黑丝熟女，竟拥有让男人雄风再起的超能力。这个世界上到处都有被遗弃的孩子们，而死侍联盟的任务就是把他们收集起，并打造成致命的杀人武器。需要收养他们的所谓父母会以高价收购他，这就是所谓的乖孩子计。但这个好主意可不是只有死士们才想到，正如刚才被瑞秋给擒获的张贤，他也是其中的一员。与死士的乖孩子计划类似，只不过该组织发源于韩国，并非俄罗斯的死士。西恩也是第一次听说这个组织。接下来的审讯工作瑞秋接手，毕竟这并非西恩所擅长之事。对于毛手毛脚的他来说，去上学是下一步最好的去处。他多虑，瑞秋并不会对他施展什么恶毒的刑罚，相反，接下来张贤会面对女人的温柔陷阱。此时的张贤依然在镇静剂的作用下沉睡，梦回当年自己被导师理发的场景。这里的每一个孩子都需要精心打扮，不然可卖不上一个好价钱。然而那理发师的脏辫可不是谁都能留的，对于每一个孩子来说，他们注定只能活成组织想要的样子，更别提什么家人。牵挂只会让他们变得更加软弱。忽然，张贤从睡梦中惊醒过来，眼前却是那个风情万种的女医生。他突然感到一阵钻心的疼痛，低头去看，大腿上一个血淋淋的大洞，恐怖如斯。虽然已被包扎好，还是令人后怕。瑞秋对他的悉心照料令张贤感到疑惑，毕竟1小时之前双方都想要取对方性命，可眼下的瑞秋却变得极其和善，甚至还想找他联手。对于这种钢铁直男，最好的办法就是穿上黑丝来找他谈心。果然，只是看了瑞秋一眼，张贤的脸就变得通红。像这种从来没碰过女人的小伙，很快就会沦陷在他怀中。然而此时却有人关注着他们的一举一动。好一个未经人事的小孩，被这女人3言2语哄得痴呆，可他却为瑞秋黑发的美貌赞叹不已。男人决定近距离观赏，毕竟色胆包天的他没什么不敢做的。此处正是体育馆的校医室，恢复了知觉的张贤正在大快朵。从他的口中，瑞秋得知，张贤虽然与西恩大打出手，却并不是诺尔的死忠走狗。对于张贤自己来讲，这更像是一份合作。他可以利用诺尔强大的情报网络找到任何人，就算是曾经从真正的木匠逃脱的张贤，都被这张情报网瞬间捕获。孩子毕竟是孩子，他们往往被否定后非常容易
易情绪化。张贤就像打开了话匣子，连续向瑞秋讲述着对组织的忠诚。这次诺尔来搜寻他的缘故，是他所筹划的一场惊天巨变。诺尔想要赋予所有乖孩子的成员自由，让他们解散退休，这样的话他就不会再吵吵。此时两人的后面竟然悄无声息地出现了一个男人，还出言讥讽小屁孩掉到温柔陷阱里了。可来人竟然认识瑞秋，上来就和他打情骂俏。此人名叫做米格尔，诺尔派他来将张贤带回去。可当听见米格尔这个名字，本来松弛有度的瑞秋却如临大敌。他早年间就知道米格尔是整个西班牙的第一杀手。西班牙雇佣兵之间流传着一个传说，如果你遇到一个挥舞着红斗篷的斗牛士，可千万不要去追他，因为这位斗牛士一定会在猎物的后方出现。他就是被称作暗黑斗牛士的安东尼亚·米格尔。米格尔虽然拥有斗牛士的绰号，可他似乎并不行。今天的西班牙斗牛早已成为非法运动，我不喜欢杀你，我只喜欢杀人。话音未落，挥舞着剑的米格尔瞬间出现在瑞秋背后，女人只感到后背一凉，便迅速向侧面跳开闪躲。米格尔这招可说是百发百中，瑞秋能够躲过致命一击也是极为罕见。感到极度兴奋的米格尔甚至祭出了双刀，刚刚苏醒的张贤却挡在他面前，阻止他继续伤害瑞秋。米格尔无奈的笑，没想到这年轻人如此快的就沦陷在女人的怀抱中，像你这么帅的小伙，怎么可能找不到漂亮女人呢？何必要在他身上浪费时间？话音未落，米格尔竟然一剑刺穿了张贤的腹部。原来诺尔早就吩咐过，假如手下人有任何背叛组织的迹象，直接除掉不留后患。根据他的观察，张贤已有反叛意愿，于是直接将其清理，随后还装模作样的绅士一礼，再见了朋友。与此同时，一把格洛克手枪却抵上了他的额头，然后毫不留情地扣下扳机，持续开火。可米格尔也不是什么吃素的主，他一剑就将瑞秋手中的枪击的粉碎。没了武器的他，面对米格尔的双剑，只有拼命躲避的份。这货可不懂得什么怜香惜玉，从小被女人玩弄的他恨透了漂亮女。他一剑就刺破了瑞秋的上衣，谁知他在胸部下面居然藏匿了另一把手枪。出其不意的反击令米格尔也不得不连声称赞。然而虽然瑞秋已经疯狂倾泻弹药，可拥有超高机动性的米格尔还是迅速近身，并一把抓住瑞秋的头发，将他牢牢地控制住。两个人在体育馆里打成一团，可下面却有个人还在呼呼大睡。昏厥的张贤此刻还在做着那个醒不来的梦。10年前的他还只是组织的普通一员，从组织的理发师口中得知，只有加入真正的木匠才能发挥自己的全部实力，而眼下便是自我增强的最好机会。米格尔突然发觉有哪里不对劲，刚才还好好的躺着的男孩，此刻居然不知所踪。下一化身狂战士的他呼啸着向米格尔冲来，稀松平常的一个摆拳，居然打得对方溃不成军。米格尔不知为何张贤醒来后判若两，难道这招就是失传已久绝学动物本？他明明是最为凶残的御姐杀手，却唯独对引诱小奶狗情有独钟，每每把玩他们后还要将其虐杀。然而自以为用肉体可以得到一切的，却被最简单的射钉枪爆头。在这辆毫不起眼的面包车中，却隐藏着一众出类拔萃的专业杀手。为首的壮汉刚刚接到诺尔的指令，一旦张贤有投敌迹象，立刻将其清除。可经验丰富的米格尔已经前去处理，想必轮不到这些家伙动手。就算这家伙再怎么不着调，也是西班牙有名的1号人物。与此同时，男人那只无法上膛的手枪被坐在一边的男孩要了过去。男孩对枪械熟练异常，3下5除2便将故障排除。然而机警的男人发现此人是生面孔，登时持刀逼问，他能认识才怪。此人正是他们的死对头，传奇杀手西恩。幻化为野兽形态的张贤性情大变，只一击就将米格尔手中的剑击落，只一瞬间就脱胎换骨变了，令男人难以置信。而这些犀利凌厉的招式多以找鸡啃咬为主，似乎并非常规搏击招式，更像是出自野兽的狩猎本。可对于米格尔来说，对付野兽却是家常便饭，毕竟他正是全西班牙最为传奇的斗牛士。只见他随手抽出一张红色斗篷，将长剑卷住，这正是斗牛士的刺杀起手式，装模作样的气派形象，一时间令瑞秋也看呆了。这在米格尔看却是一场关乎男人荣誉的决斗，毕竟这样的场景他已历练过无数次，断无失手之力。随着红色斗篷的挥舞，张贤真的犹如一头公牛一般向他冲去。米格尔神情冷静，迅速将斗篷挡在身前。张贤的利爪一把将斗篷撕破，可眼前的男人却一时间不知去向。原来这货不知何时已经悄悄跃到张贤后方，一剑将他牢牢钉在地上。可野兽哪有那么容易死？张贤先是侧身躲过了这致命一击，然后顺势一个直踢狠狠命中米格尔的腹部。米格尔被踢了个踉跄，敞开的外衣内却露出了无数小瓶。还没等张贤反应过来，米格尔一个瓶子扔出，居然在地上幻化出了一柄长剑，而后更是平地抱起，步步紧逼。随着手中的瓶子一颗颗扔出，他居然用长剑建立了一片长剑树林。瑞秋也被米格尔这个战斗天才所折服，如此强大的力量应该是他的真实水平了。身为斗牛士的米格尔正准备给张贤致命一击，却被对方一脚踢中了脸蛋。然而他并不在乎，而是当时便开展反击。被踢到剑林中的张贤被吓了一跳，毕竟从来没有见到过如此多的剑插在地上，而米格尔正沿着这条唯一的路线冲来。这是一次完全无法防御的进攻，周遭被长剑包围，完全没有办法躲避。可张贤却以一个人类绝对无法办到的姿态，双手
拄着剑高高撑起身体，一剑扑空的张显，此时却将自己最软弱的一面暴露了出来。只见张显一记高抬腿踢，狠狠命中对方的下巴，甚至将他引以为傲的大门牙都给踢掉了。这下结结实实的命中，令米格尔半天都抬不起头来。从他的眼神里第一次露出了恐惧的光。身为斗牛士的自己，曾无数次与最强的公牛较量，还无一例外的将他们全部送走。然而眼前的这个家伙绝对不是人类所能驯服，他可不是什么野兽，而是彻头彻尾的怪物，生死攸关。曾经心比天高的他，也不得不使出最后的卑鄙手段。米格尔一剑刺穿了放在一旁的干粉灭火器，霎时间大量烟雾充斥着整个体育场，难道脚底抹油开溜就是所谓的斗牛士的荣耀吗？早知道会遇到这种怪物，恐怕米格尔早就跑路了。殊不知早有人在背后一直注视着他的行动。此时的米格尔明白自己无法正面击败张显，那不如就先行撤退。对付怪物就要使用卑鄙下流的手段，绝不能正面硬刚。可是打开指挥车的车门，里面唯一的活人却是正襟危坐的西恩。他一把抓住斗牛士的头发，狠狠地按在地板上摩擦。蒙蔽的米格尔一脸懵逼，他那一整车的杀手同事早已被西恩全部割断了喉咙。遇到了西恩这个瘟神，他自然是想跑也跑不了。现在的张显已经对瑞秋言听计从，意识到自己被诺尔利用的他后悔不已。随着意志放松下，刚才被刺穿的伤口崩裂开，人也随即倒下。瑞秋及时赶上，一把温柔地接住了他，放轻松，只要姐姐体贴你，没有什么伤病治不好的。对张贤来说，现在的瑞秋看起来简直是仙女下凡一般。她柔软的身体紧紧贴着受伤的张贤，男孩瞬间感受到被包裹的快感，摇摇晃晃的他几乎要睡过去。街边的拐角处，一个名叫艾登的男人接起了电话，电话另一头的苍老声音向他下达了严厉的命令。此时搀扶着男孩的瑞秋刚好走出体育馆大门，艾登快步向前，用手中的射钉枪抵住瑞秋的太阳穴，竟然没有丝毫犹豫就扣动了扳机。瑞秋几乎悄无声息地倒在地上，张贤被吓得瞠目结舌，难道区区一根钉子就能要了他的命吗？